单车欲问边，蜀国过居延。征蓬出汉塞，归雁入胡天。大漠孤烟直，长河落日圆。萧关逢候骑，都护在燕然。这是唐朝诗人王维的亲身经历，也是上个视频发布之后啊，脑海总能梦到的画面。王维出塞，代表国家，代表皇帝，还能全额报销往返路费。海哥呢，也出过塞，不光自掏腰包，还出了车祸，差点撞死，真是让人感慨。王维的时代呢，距离汉武帝有600多年，而我们的故事还要接着上集往下讲。先来点前情回顾啊。汉匈对决的第一个阶段呢，是秣马厉兵。汉武帝登基以后啊，派遣张骞向西南连通西域，征调李广、程不识回了长安训练军队，提拔新的青年将领卫青学习战法，召集全国的贤良改变思想。这个过程从公元前140年到公元前134年，一共持续了7年。汉匈对决的第二个阶段呢，是男儿出塞。先是马邑之谋，汉朝对匈奴单于的伏击没有成功，撕破了最后的脸面，双方正式开战。匈奴大举劫掠，汉军四路出击，失败而返。匈奴再次劫掠，汉军被迫反击。在这阶段的6年中啊，汉军用血和泪适应了战争，培养了将领，训练的军队，塑造的军心。然后呢，就到了汉匈对决的第三个阶段，封狼居胥。升到满级的卫青横空出世的霍去病，打得匈奴节节败退。先是奇袭河南，把匈奴赶出了阴山；再是奇袭右贤王，斩杀无数。然后是单于本部之战、河西之战、漠北决战。汉军左右开弓，一顿左右勾拳，夺回了河西，占领了阴山，打败了匈奴，还在狼居胥山祭天，雄壮又豪迈。然后呢，到了公元前117年。骠骑将军霍去病英年早逝，汉武帝刘彻悲痛欲绝，将他的陵墓修成了祁连山的模样，陪葬茂陵。汉匈的战争戛然而止，匈奴单于大喜之后呢，带着族人返回漠北休养适马，习射猎，用最快的速度恢复人口，缓和疲惫，休养生息，只等着缓过这口气，等着对汉朝的反击。而此时的长安街头大殿之中，战争的乌云不光没有散去，反而越聚越多，像一堵沉甸甸的生命之墙压在所有人的心上。北方的匈奴暂时退却，不能熄灭汉朝从上到下熊熊燃烧的野心和无处发泄的精力。东南西北四方蛮夷，还有太多的土地没有纳入汉朝的版图。南方的百越，西南的百夷，西方的西域，东方的朝鲜，这些势力与中原若即若离，分别发展了几百年。到了现在，借着汉武帝对他们的统一，海哥也详细给大家捋一捋这些势力的发展史以及汉朝与他们的故事。按照时间线，我们分别来说。公元前135年，汉武帝登基第5年的时候，南方传来急报，闽越王不知道为啥突然兵发南越国，南越抵挡不住，向长安求援。南越的情况我们有过了解，秦始皇统一中国之后呢，五路大军南下进攻，想把南方的百越纳入中央的掌控。百越是生活在岭南地区、中国南方沿海的诸多部族，内部细细碎碎，互不同属，大体上呢可以分成几块。最左边是洛越，对应今天的广西南部、越南北部这一片；左边是西欧，或者叫西越，对应今天的广西；中间是南越，对应今天的广东；右边是闽越，对应今天的福建；最右边是东欧，或者叫东越，对应今天的浙江。这些部落的来源不一，民族构成也不一样，有大禹的后裔，也就是汉族；有熊王的后裔，也就是荆族；有部落陀的后裔，也就是壮族；有刨龙寇的后裔，也就是黎族啊，等等等等。秦国南征百越，打得非常艰难，因为道路不通，毒雾遍地，两广地区又格外的顽强，所以死伤众多。连第一波带兵的主将都战死之后啊，秦国派第二波大军进攻，这才拿下了百越之地。从东到西，秦国分别建立了闽中郡、南海郡、桂林郡、象郡，大体对应着东欧、闽越、南越、西越和洛越地区。其中闽中郡是自治，而南海、桂林、象郡都归秦国的官员管理。岭南打下来没多久，秦始皇突然驾崩，陈胜吴广起义，中原乱成一团。这时候管理三郡的就是秦国第二波军队的主帅任嚣。任嚣听说北方的战乱，秦国要完，一激动直接病死了。他的副将赵佗就接管了权力，成了岭南三郡的实际领导者。
赵佗派兵把岭南一堵，重建南越国，自封为南越王，关起门来过上了自己的日子。这时候的南越呢，就包含了秦制三郡的所有地盘，但不包括一直在自治的闽中郡。赵佗的故事啊，咱们已经很了解了。汉朝建立以后啊，赵佗靠着南越国起起伏伏，卧卧绰绰。汉朝弱的时候，他就自封南越武帝；汉朝强的时候，他就赶紧写信啊，称臣复称南越王，在南越当土皇帝，一直活了100多岁。从秦始皇时期一直活到了汉武帝时期，终于在公元前137年汉武帝登基的第三年去世了。也正是因为他的去世，导致南越国内政不稳，东边的闽越前来进攻，南越呢这才向长安求援。那咱再说说闽越，闽越的祖先是个大名人，他叫越王勾践。在他的带领下，越国一飞冲天，风光了几十年，然后一夜回到了战国前。勾践去世以后啊，越国是一天不如一天，终于在公元前306年被楚国打败。当时的越王被镇斩，越国的贵族分崩离析，越王的孩子们谁也不服谁，各自带着族人往南逃，住在了长江南部的海边，有的称王，有的称君，名字各不相同，从此各自为战。其中最大的两个势力就是闽越和东越。闽越呢是大儿子一脉建立的，力量最强，东越呢是小儿子一脉建立的啊，力量稍弱。越国自古的习俗呢就跟华夏部落很不一样，闽越人东越人也继承了这些生活习俗，比如断发纹身呢，在身上刺满了花纹图腾，还会凿齿，也就是拔掉左右的门牙或者侧齿，以为成年或者结婚的标志，非常的野蛮，非常的悍勇。又过了100年，秦国一统天下，秦军进攻东越闽越之后呢，把这里设置为闽中郡，但没有派官员接管，而是让他们自治。这时候闽越的首领叫吴珠，东越的首领呢叫尧，都是很杰出的领袖。秦始皇驾崩之后啊，陈胜吴广起义，西边的南越就在赵佗的领导下关门过日子，东边的闽中郡也就自然解体，闽越东越又获得了独立。跟赵佗不同啊，吴珠尧都向往中原，喜欢热闹，所以积极加入，帮起义军推翻了秦朝，然后被项羽当头一棒。论功行赏的时候啊，项羽分封天下，别的都分完了，他转头对吴珠和尧说，你们是越国的后裔，我是楚国的后裔，咱们两国有旧隙，所以我不能给你们封王，爱上哪告上哪告去。这俩人一听，行啊，那你就等着吧，转身就加入了刘邦的阵营。在楚汉争霸时期啊，把项羽往死里打，帮助刘邦建立了汉朝。汉朝建立以后呢，刘邦论功行赏，承认了吴珠的功劳，封他为闽越王。到了汉惠帝时期，再次追封，东欧的首领尧也被封为了东海王。这就是汉朝建立时南越、闽越、东欧的历史。汉朝建立以后啊，南越关门过日子，东欧的实力不算强，只有闽越呢一直不安分。在吴珠的带领下，他们学习冶铁，推广铁器，发展生产，实力快速的提升。在汉朝内部动乱的时候，总能看到他的身影。汉朝的诸侯王啊，经常派使者来访，希望得到越人的支援，对抗中央。很多造反失败或者有罪的王室贵族呢，都南下逃亡，跑到这里，闽越是来者不拒，通通吸收。到了后来，随着实力的进一步提高，闽越的胆子也越来越大，不光欺负邻居，甚至敢骚扰汉朝南部的郡县，危害呢也越来越大。七国之乱的时候，吴王刘濞派使者向岭南的各国求援，可能啊是早就看出了诸侯王全是猪队友，也可能是有其他的理由，闽越没有出兵，反而是东欧国被使者忽悠，派人去参与了叛乱。七国被镇压之后呢，吴王刘濞想跑到东欧避难，害怕受牵连的东欧人砍了他的脑袋，戴罪立功，东欧这才被赦免，逃过一劫。吴王刘濞死了，但他的儿子刘子居没死。刘子居呢，跑到了闽越，他不敢再反对汉军，反而拿东欧撒气，天天忽悠着闽越啊出兵去攻打东欧。闽越这次没忍住，终于在公元前138年汉武帝登基第二年的时候出兵攻打东欧。闽越啊实力很强，冲过去呢就把东欧围起来打，东欧赶紧派人向长安求援。长安的朝廷里啊就犯了难，早在夏商周时期，位于中原的华夏文明核心区域啊，对文明边缘的附属区域就实行羁縻统治。羁的意思啊是马骆头，縻的意思呢是牛引，一个是牵马的，一个是牵牛的。再延伸一下，就是用军事和政治加以控制，用经济和利益呢给予抚慰。再具体一点，就是在边缘地区设置行政机构，但总体上让其保持自治，除了在政治上隶属于中央，在经济上要向上纳税，其他的东西啊中央都懒得管。所以针对东欧国的求救，汉武帝的大殿上就发生了一段特别有意思的辩论。太尉田芬说啊，越人之间互相打来打去啊很正常，他们那些人反复无常，不值得兴师动众去帮助他们，之前秦朝的时候呢就抛弃他们，不把他们作为从属国看待。中大夫庄柱站出来怼他说，我只听说力量小才不能帮，德行浅才不想帮的，
要是有能力帮他们，为啥不帮啊？你还说秦国，那秦国连首都都能抛弃，咱能学他们吗？现在啊，蜀国有难来求救，我们不帮的话，以后怎么治天下呢？刘彻一听就被说服了，但是又不想啊派中央的大军兴师动众，所以让庄祝带着虎符距离东欧最近的会稽郡，让郡守调兵出击。庄祝到了会稽郡，这里的山高皇帝远，郡守竟然不想出兵，庄祝杀了一位司马，这才吓住了太守，汉军这才出发。可是这一来一回传递消息，黄花菜都凉了，等汉军到地方，仗已经打完，芈月杀了东欧王，抢了一堆东西，高高兴兴回了家，剩下的四万多东欧人没有办法，只好请求汉军允许他们搬家，汉朝同意了，他们就北上居住在长江跟淮河之间，融入了汉朝的郡县，东欧就此灭亡，芈月尝到了扩张的甜头。又过了三年，公元前135年，长安又收到了求救，趁着南越王赵佗去世，芈月向西攻打南越，朝廷拿到了求救信，第一个反应就是这事儿有问题。同学们，动动你聪明的脑袋瓜，告诉我问题在哪儿啊？很简单吧，芈月打不过南越吗？南越有三个郡，有赵佗多年的经营，人多地广，实力强，南越不需要求救。那他为啥要求救呢？表面原因呢，是汉朝不允许诸侯国蜀国擅自出兵，军队的任何行动呢都需要朝廷的批准。而真正的原因呢，是南越利用这件事儿给汉朝下套。哎，你救不救啊？你救了你就得大军集结，长途跋涉，损失众多，你不救那就等于默认了我独立，以后啊你就没资格管我了，这是个阳谋啊。所以长安的回答是出兵。过了正月，刘彻一声令下，汉军故伎重施，大行令王辉从豫章调兵，大农令韩安国从会稽郡调兵，兵分两路南下进攻芈月。芈月一看啊，汉军来真格的，直接吓裂开了。芈月王颖带兵北上，想在险要处抵御汉军，可是颖的弟弟于善和丞相贵族们都很害怕，这些人就私下商议说，哎，咱们的国王啊因为私自攻打南越没有请示，汉军这才前来进攻，如今汉军人多而强大，这次啊就算侥幸战胜了，日后汉军还会派更多的军队，直到消灭咱们为止，所以我们不如杀了国王请降，如果汉军不接受，咱们再全力的作战，如果打不赢，那咱们就逃入大海。贵族们听了都说好，按计划行动，把国王骗回来一毛就戳死了，然后把芈月王的头献给了汉军。汉军刚要进攻啊，看见对面提头来见，这么有诚意，赶紧放下了武器向长安汇报。刘彻收到了战报呢，思考之后就下令停止进攻，让汉军原路返回。但是在回去之前，封一个叫丑的王子啊为越尧王，让他成为芈月的领导者。那为啥要选这个人当新王呢？因为他老实呗，从头到尾没参与打仗的事儿。仪式完成之后呢，汉军就回了老家。可是这事儿呢还没完，刚过了没几天啊，芈月又传来了消息，说汉朝册封的这个越尧王啊啥也不是嘛，没有威望也不能服众，反而是背刺了老国王的那个男人，老国王的弟弟于善在这次的危机中得到了芈月人的认可，大家都听于善的，没人听新国王的，这哪行啊，这不是打朝廷的脸吗？所以越妖王啊赶紧就写信啊向朝廷告状。长安呢又来了一波讨论，最后得出的结论是啊拉倒吧，为了这点破事兴师动众真是烦，既然芈月人认可了于善啊，那就给于善再封一个东越王，让这俩王共存，你们爱听谁听谁的吧。然后芈月人呢就高高兴兴跟着于善过日子去了，芈月的事儿就这样暂时安定下来。但是呢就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啊，由这事儿引发的涟漪才刚刚开始。芈月服了以后啊，汉军派了一个人去南越通知，这个人呢叫唐蒙，是鄱阳的县令，这次呢也被征调在军中任职。唐蒙到了南越之后啊，南越王赶紧招待，好吃好喝的伺候着。就在这次宴席上啊，唐蒙吃到了一种酱，他就问南越王说，这啥玩意儿啊，挺好吃的。南越王说啊，这是举酱，是从蜀郡传过来的美食。举酱是啥呢？古人也整不明白，大家都挺好奇，每本书的说法啊都不一样，这个美食啊早已经失传。这个唐蒙呢不是一般人，他听到了南越王的回答之后啊，想到的却不是美食。回到长安之后，唐蒙没有第一时间去汇报工作，而是私下找了一个蜀郡的商人，问他知不知道举酱这个东西。这个商人就说啊，知道啊，这个玩意儿啊是蜀郡的特产，商人都走私它去夜郎国那边卖，夜郎国临近臧科江，江宽数百步足以行船，南越的人想用财物呢曾经想收买夜郎，让夜郎归附于南越，但夜郎国没有答应。唐蒙一听啊心里有了数，整理好这些信息之后啊，唐蒙给汉武帝上了一份行动策划书，策划书上说，
皇上啊，现在南越王势力强大，手下有精兵十几万，名义是臣属，实际是君主。我们从会稽郡这些东部的地区去南越啊，道路不通，水路断绝，真有事儿了特别难打。可是这次出使南越呢，我听说有一条水路，只要从蜀郡南下占领夜郎国，就能乘着臧科江顺流而下，直通南越。不管是奇袭占领还是防止南越独立，我们都该提前布置，未雨绸缪啊。刘彻听了策划以后非常认可，就提拔唐蒙为郎中将，去蜀郡当地啊，调集了1000多的士兵，10000多的平民，组成了攻城大队，从蜀郡开始一路向着东南开发，想打通去往臧科江的道路。这就是历史上有名的大事件，西汉开发西南夷。从公元前134年一直到公元前130年左右，唐蒙负责的伊西工程啊很不顺利，因为啊实在是太难了。唐蒙知道的路线就是从今天的宜宾到贵州西南的北盘江附近。史书上说啊，因通西南夷道，发巴蜀广汉族作者数百人，直到二岁道不成，士卒多误故，费巨万计，蜀民及汉用事者多言其不便。这里的史记记载有误，应该是3年而不是2年，不管是几年吧，都足可见当时的艰难。现在啊，咱们需要了解一下西南夷的历史。首先，西夷指的是哪儿？南夷指的又是哪儿呢？很简单，从之前讲过的西欧，也就是广西，再往西啊，在蜀郡往西往南，这些地方就是西南夷的地盘，也就是今天的贵州、云南和西藏的东部。西夷包括蜀郡的西部、高原西边的一部分和今天的云南全境，南夷呢，就是今天的贵州全境、广西西北，哎，这么一片地方。当然了啊，这说的都是大体的位置。当时占据了南夷的势力呢，叫夜郎，西夷的势力叫啥？这时候的汉朝还不知道。夜郎是一个势力，但不是一个统一的国家，它的内部呢有很多的部落，名义上是一伙人，实际上各自为战。夜郎国王掌管着最大的势力，他的本部在哪儿呢？不知道，史料里没写清楚，所以就强破了头。今天的贵州省内啊，遵义啊、桐梓啊、石阡呐、赫章啊、普安、普定这些地方啊，全在抢注夜郎，甚至就连云南省啊、广西省也都有地方参与抢夺。最离谱的是，新闻报道啊，湖南有个县也要宣布斥资50亿打造夜郎古国。新闻上说，这哪是抢祖宗啊，这抢的都是钱呢。从这些城市的抢夺，我们可以反过来推理，就是夜郎本部在哪儿呢？史料上是真的没写清楚，否则啊就没有抢夺空间了嘛。咱们只能说，大体上就是在蜀郡的南边啊，南越的西北，今天的贵州这一片。唐蒙想要连通的臧科江，就是今天的北盘江。看一下地图啊，北盘江发源于云南北部的山区，从贵州西南流过，跟南盘江汇合之后，改名叫洪水河。洪水河一路向东南，沿途不断有新的河水注入。注入一次呢，就改一次名。到了广州附近啊，最后一次改的名字叫做西江。今天的广州啊，古时候叫番禺，它就是当时南越的国都。唐蒙治道起点呢，在亳道，也就是今天四川盆地最南部的宜宾市。从这里出发向南啊，就直接踏上了云贵高原。当时没有机械，纯靠人工开凿，顶着高原的酷暑啊，难度可想而知。唐蒙带人呢，修了3年，距离北盘江呢还是差得老远，所以这活啊就有点干不下去了。一来是百姓太苦，耗费的物资太多；二来是南夷北部的当地土著呢总有反抗，没事就抢劫工程队，所以唐蒙啊就越来越急。有一次下重手，用军阀斩杀了一个土著人的首领，引起了当地的暴乱。唐蒙的心态呢，咱们可以理解啊，好不容易看到了机会，整理了信息，提出了方案，执行了规划，眼看着功成名就近在眼前，这修的哪是路啊，这修的分明是他的天梯，所以功成玉祖，他的心态就有点爆炸。可是啊，再爆炸也没有办法，修不通就是修不通，民怨沸腾到了朝廷，汉武帝派了一个使者呢，去实地探查，看看到底什么情况。这个使者啊叫司马相如，来自蜀郡，本名啊叫犬子，长大以后啊因为崇拜蔺相如，所以改名叫司马相如，是个文学家，后世呢称他是傅圣。司马相如啊早年落魄，后来娶了蜀郡里有钱人家的姑娘，开始出头，写了2篇子虚赋、上林赋，全国传颂。汉武帝呢也被折服，就把他调到了长安当郎官，也就是皇帝的随从。现在啊西南夷出了事儿，汉武帝就派司马相如啊回他的老家调查。司马相如到家之后呢，很快就把情况搞清楚，他制止了唐蒙的武力镇压，用文学功底呢写了一篇《御巴蜀檄》，里边的文字啊短截精悍，里边的内容啊很简单，就是为皇帝辩解，安抚当地的百姓，暴乱就这样轻松的被化解了。
司马相如衣锦还乡，装了个大的啊，非常满足，刚想返程，就有另一伙人找上了门。这些人呢，是生活在蜀郡西南边的一些部落。他们听说汉朝开发西南夷，一路是用金钱开道，那些南夷的部落赚得眉笑眼开，也纷纷表示啊，务必拿钱砸死我，强烈要求加入汉朝，请求汉军派驻官吏，希望得到等同于南夷的待遇。这些部落呢有很多，领头的大部落呢叫做穷作染芒。司马相如呢就把这事儿汇报给了长安。刘彻一听啊很高兴，外夷纷纷归附，这正说明我这皇上干得好啊，所以就正式任命啊司马相如为特使，拿着正式的符节，带着人带着钱去这些部落造访。很快呢就走完了一圈，西夷纷纷归附。汉朝啊拆了原来的边关哨所，把领地往前推进了一大步，新建了十几个县一个都尉，都规划到了蜀郡管辖。不费一兵一卒啊，司马相如平定了西夷，高高兴兴回了长安。司马相如走了以后啊，唐蒙继续修路。就这样呢，又过了四年，到了公元前126年，在河南之战中，卫青啊突袭了匈奴的白羊、楼烦两部，收复了阴山以南。汉朝在北边跟匈奴的战争呈现白热化，所以朝廷决定停止开发西南夷，集中精力去打匈奴。这时候，唐蒙修夜郎道的二期工程啊，已经基本完成。之前在夜郎国北部啊修一期工程的时候呢，汉朝就用金钱的攻势收买了当地的零碎的小部落，新建了前围郡，下辖两县一都尉。现在长安暂停了对西南夷的开发，也顺道给前围郡的太守下了个诏，让他安心的发展当地，自己保全自己。西南夷暂停开发之后啊，唐蒙就消失在了史书上。很明显啊，唐蒙做的事是标准的弊在当代利在千秋的事业。巴、蜀、广汉、前为四郡的百姓在开辟山路的过程中惨死无数，但这条路呢，连同了南夷，具有相当重要的历史意义。顾炎武在《天下郡国利弊书》中评论说，唐蒙福州臧科之策成为凿空，初时臣民惊疑，蛮夷山动，然劳师担祸，逐至郡如土者，虽来喜功之机，自是华夷一统，亦足征武帝善任成功矣。历史记住了他的功劳，大家呀、今天都听说过丝绸之路，但很少有人知道丝绸之路啊，其实有三条，一条是走西域的陆上丝绸之路，一条呢是走水路的海上丝绸之路，还有一条就是从夜郎国古道到贵州、云南、越南、印度啊这条线，这条路呢被称为南方丝绸之路，开发者、奠基者就是唐蒙，或者说呀是汉朝四郡的老百姓。汉朝开发了西南夷，虽然起这个头就停了，但是从这时候开始啊，西南地区与汉朝的来往越加密切，双方开始互通商品，贸易额越来越大。时间一晃又过了四年，申屠啊就是天竺，就是古代的印度。为了找到他，汉武帝秘密调遣了四路的使者，从蜀郡出发，兵分四路，各走各的，最终的目标呢都是申屠，看看哪条路能通，哪个队伍能找到。最终的结果啊很失败，四路使者各自走了一两千里，通通失败而还，有的是被地形阻挡，有的是被土著阻拦，最远的也仅仅是走到了云南境内。史书上说啊，昆明之属无军长，善盗寇，动则杀掠汉使，终莫得通，然闻其西千余里有丞相国曰滇越。汉朝终于摊开了地图，知道了夜郎再往南边有一个滇越啊，还有那些昆明的部落，全都是土著啊，全都很野蛮。汉朝的使者啊到了滇越国嘛，滇越的国王还问使者说，汉朝与我们孰大呀，使者啊都被整无语了，因为以前的夜郎国呢也问过这个问题。等滇越王搞清楚自己的位置之后啊，就热心的欢迎汉使，还派了十多匹人马帮着汉使向西南的方向去探寻申屠国，可惜呢最后也是无功而返。汉朝对西南夷的第二次探索开发就这样又失败了。一年之后，到了公元前121年，河西之战开打，霍去病啊带着大军狂飙猛进，夺回了河西走廊，汉朝举国欢腾。可是对张骞来说，快乐是别人的啊，我只有迷路。河西之战，张骞带队去阻击左贤王，刚出塞就迷了路，按罪当斩，赎为了庶人。上集咱们说过，将军被贬之后呢，还能再次加入军队，一点一点的混军功，最后啊还能混上来。哎，张骞也是一样，折腾了十几年，封了侯，一次迷路就被撸光，但他呢还有机会。河西走廊收回之后啊，汉朝第一时间没想着洗民实边，因为那地方离中原太远，离匈奴太近，弄一堆百姓过去啊，被动挨打实在太危险，所以朝廷啊有点发愁。
发愁好啊，发愁就是有需求，有需求就有方案，有方案就有军功，有军功就能封侯啊。张骞眼睛一亮，赶紧上书说，皇上啊，我在西域的时候听说乌孙已经前往了西域生活，他们的国王呢叫列焦弥，当年乌孙被肉汁所灭，列焦弥啊被墨毒单于养大，长大以后呢把乌孙复国，出兵打跑了肉汁，现在的乌孙和肉汁啊都迁到了西域，已经生活了几十年。墨毒单于死后啊，乌孙跟匈奴的关系日渐疏远，不愿意再去朝拜匈奴。为了这事儿啊，新的单于还派兵去攻打过乌孙，结果没有取胜。乌孙国王手下有几万的弓箭手，实力很强。蛮夷的习俗啊，向来是贪恋汉朝的财物，如果我们能趁现在河西无人，招引他们一点一点东迁回来，就能切断匈奴的右臂。要是能跟乌孙结盟，那其他西域的国家呢也都可以招来做藩臣，岂不美哉？汉武帝一听啊，说的人有道理啊，那就派你再去出使西域完成这项任务吧。就这样，张骞的机会啊又来了。准备了一年多，公元前119年，张骞啊第二次出使西域，这次的路上很顺利，毕竟河西走廊已经被汉朝打下来啊，没有匈奴的威胁。但是这次的出行的结果呢跟上次一样，乌孙呢也没同意回来。这时候乌孙的国王呢还是那个狼孩列焦弥，他这时候已经是个中老年，威势不如当年。乌孙国内内部不和，分裂成了三股势力。乌孙的太子啊死得早，临死之前请求父亲一定要让我的儿子啊你的孙子接班，老国王列焦弥答应了，就把皇孙军须弥定为了太子。这事儿呢就引起了二儿子的不满，二儿子势力很大，就想造反。为了孙子的安危，老国王分了10000多的士兵让孙子去其他地方驻扎，他自己呢还剩下10000多士兵用来防备二儿子。乌孙呢就这样分成了三块，根本没有闲心啊听张骞说啥。再加上最近的几十年来，西域处于匈奴的掌控，乌孙从上到下怕匈奴啊，怕到了骨子里，对汉朝的情况呢也不熟悉，所以乌孙国最后拒绝了张骞的提议。张骞没有办法，只好提出了新的建议，说啊，要不你们派点人跟我回汉朝看看，到那儿你就知道我们有多强大了啊！老国王就同意了这个要求。张骞一看这招有戏啊，就把使团分开，让副使们各领一队人马去其他的西域国家，目标呢也都一样。如果他们不愿意结盟，就当导游把这些国家的使者带回去，让他们亲眼看看汉朝的强大，长安的繁华，迫使他们回心转意。就这样啊，第二次出使结束，张骞启程返回，于公元前115年抵达了长安，前后历时4年。到了长安之后啊，汉武帝念在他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把张骞提拔为了大行令，位列九卿之一。但之前的侯爵没有重逢，毕竟客观来说张骞啊又失败了，他回家生活了一年以后在家中去世了。在他之前啊，西域是一道接天触地的黑墙，在他之后呢，西域是一个具体的形象，凿空西域啊就是对他最好的评价。就在张骞去世的同一年啊，他派出去的副使陆续返回，西域各国的使者啊进入了长安，大为震惊，他们看到了汉朝的强大，人口众多，物产丰富。回去以后呢，报告给了各自的国王，西域和汉朝的联系啊由此开始。张骞这个连通西域的第一人虽然去世了，但在他曾经走过的路上，无数的使者商人脚步整齐，无数的商队骆驼往来西湖，河西走廊日渐繁华，这是中国与西域乃至西亚中亚地区的交流，给两端都带来了全新的生机。这时候的汉朝啊，从南到北，从西到东，一切都是那么的美好。西域在连通，西南南方被平定，北方的匈奴被赶到了漠北，还在休养，汉朝的强大威震四海，这是汉武帝时代的巅峰。可是啊，水满则溢，月盈则亏，这样的好日子仅仅过了2年，就到了汉武帝人生的下半场。公元前112年，这一年刘彻45岁，我们的视频啊接着上集，迎来了汉匈对决的最后一个阶段，血战到底。从这时候开始呢，一直到汉武帝去世，汉朝与四面八方的战斗啊基本没有停过。首先是匈奴，经过了7年的休养生息，匈奴缓过来一口气儿。那个好不容易抢来了皇位却被崛起的汉军呢，按在地上打的伊稚茶单于终于在2年前憋屈死了。现在带领匈奴重新南下的是伊稚茶的长子乌维单于。公元前112年，乌维单于跟生活在河西走廊的羌人部落密谋，双方互相配合，西羌向东攻击汉之陇西、北地等地，而匈奴呢向南攻击汉之五原郡，杀了太守，还从贺兰山西边互相连接袭扰河西走廊，想要切断汉朝与西域的交通线。为啥是这个时间来进攻呢？因为啊乌孙国没来嘛，这时候的河西走廊汉军很少，百姓也很少，
匈奴和羌人呢就觉得时机成熟，可以进攻。羌人是一直生活在中原西北、青藏高原东北、河西走廊一直到延泽一带的游牧部落，内部互不同属，名字各不相同，势力有大有小。总体上说，羌人分西羌和东羌两个部分，西羌的根据地呢叫做河湟谷地，也就是今天青海湖出来向东，从西宁到海东市啊这一条狭长的山间通道。这条线加上河西走廊祁连山的一条线，就是西羌众多部落生活的地盘。东羌与之相对，是生活在长安西北、陇西、上郡、北地荒原的羌人部落。汉朝建立以后啊，已经生活在中原附近的东羌人呢逐渐融入到了华夏文明。到了汉景帝时期，有一些西羌的部落主动来投，希望融入中原生活，汉景帝同意了，就把这些羌人呢分配在了陇西郡，安排在了狄道啊、安固、林兆、狄道、羌道这五个地方，跟当地的汉人混居，一起抵御其他羌人的进攻。到了汉武帝时期，汉军打下河西走廊之后呢，匈奴向北撤退，西羌向西撤退，一直耿耿于怀。这次啊，终于时机成熟，联合起来发动了突袭。西羌100,000人从河湟谷地出来，向东进攻，袭击了令居、安固，然后啊，包围了扶罕，烧杀抢掠。这就是汉匈对决第五个阶段的第一场战役——扶罕之战。结果怎么样呢？没结果，因为汉军呢没有马上反击，只是让边境据城防守。之所以会如此被动啊，是因为南边也炸了。就在匈羌联军进攻的同一年，南越国丞相吕嘉造反，杀了南越王赵兴。南越造反这件事啊，背后很有趣，咱们详细的说一说。诸侯国跟附属国的太子呢，要去长安生活一段时间，这是西汉的常规制度。公元前135年，汉武帝登基的第五个年头，当时的南越太子啊叫赵婴齐，他就根据制度被送到了长安，在皇帝的身边当宿卫。说他是留学生也好啊，说他是人质也好，反正对长安来说，这是拉拢太子、培养亲汉思维的最好时机。所以啊，汉武帝对赵婴齐非常好，给了他很多优待，还给他安排了一个媳妇儿。这个姑娘啊，姓鸠，来自邯郸。邯郸当时呢，在文化界、时尚界的地位，大约等于今天的法国巴黎。齐姬赵女啊，那是当时美女的代名词，天下闻名。被汉武帝各种安排的赵婴齐啊，自然而然的亲近了汉朝。等南越老国王去世之后呢，他就带着鸠氏回去继承了王位，鸠氏呢就成了鸠王后。这时候的赵婴齐啊，虽然心向汉朝，但总体上还是相对独立。南越跟汉朝啊，也就这样保持了七八年的虚假和平。到了公元前113年，局势出了变化，赵婴齐死了，他跟鸠王后的儿子赵兴接班，成了新的南越王。鸠王后呢，也就成了鸠太后。赵兴啊，是个小孩子，所以国家的权力掌握在了鸠太后手中。而这个鸠太后啊，也理所当然的向往汉朝，想带着南越举国回归，所以矛盾就出现了。鸠太后呢跟国王赵兴想加入汉朝，而以丞相吕嘉为首的南越贵族们想保持独立，双方的斗争越来越厉害。掌管着当地军队的丞相吕嘉呢实力更强，所以鸠太后啊向汉朝求救。汉武帝非常高兴，打了一张准备了很久的牌。刘彻啊派了一个使团，领头的叫安国少季，副手呢叫中军，这俩人很有说法。安国少季啊是鸠太后的真爱，鸠太后在嫁给赵婴齐之前呢就跟这个安国少季有一腿，双方自由恋爱，感情很好。而这个副手中军的名头更大，我们今天有个词儿叫请缨，意思啊是希望上级给他一根长缨，比喻主动请求担任重要任务。这个词儿就来自于这次长安出使南越，中军主动请缨。这个使团呢到了南越，鸠太后看到汉朝愿意管他，松了一口气，南越举国并入汉朝的时间节点也越来越近。而另一边的丞相吕嘉等人呢，一看南越要完，就开始煽动国人，说国主年幼啊，鸠太后是汉朝人，现在他开始跟汉朝的使者私通，要把南越的财物国宝都送给汉武帝冒功，如果南越归顺了，南越人呢都会成为汉人的奴隶。眼看着局势危急，鸠太后站出来开了个宴席，简直就是鸿门宴的翻版。大家还记得鸿门宴的座次不？最尊贵的项羽啊坐西边，第二尊贵的亚父范增呢坐北边，不尊贵的刘邦啊坐南边，最没地位的张良站在东边。这次也一样，在鸠太后的安排下，最尊贵的汉使坐在西边，鸠太后自己呢坐在北边，南越王赵兴坐在南边，而丞相吕嘉和其他的南越大臣呢坐在东边。鸠太后的意思啊很明确，就是要用汉使的名头来镇压南越的反抗。他在席上对吕嘉说，成为汉朝的内附国对南越也是好事，丞相如此反对是为什么呢？
姜太后啊，真不知道为啥吗？那肯定知道啊，这么说就是逼吕家说出攻击汉朝的言论啊。而现在的局势之下呢，吕家不敢说，所以这老头啊不说话，站起来就要走。姜太后一看就急了，赶紧示意汉朝的使者啊，当场格杀吕家，用雷霆之势镇压反抗势力的领头者。这时候就轮到中军出场了。这个主动请缨的十几岁的少年啊，让我们睁大眼睛看看他是怎么做的。他啥也没做。这就是标准的键盘强者上了战场啊，跟刺秦的秦舞阳特别像。在这局势的危机时刻，汉使们一个都没动，因为吕家的弟弟派大军包围了宴席，杀了吕家之后到底有啥连锁反应？他们是被汉朝的使者镇住了投降呢，还是会冲进来把所有人都剁成肉酱呢？谁也不知道，所以每个人都做了符合内心的选择。汉使们成了鹌鹑，反而啊是姜太后勃然大怒，他让手下拿来一只短矛，想要亲自出手刺死吕家，结果啊被他的儿子赵兴给抱住。这场鸿门宴的结果呢，也跟项羽刘邦一样，以主办方的失败告终。而项羽的结局呢，咱们知道，所以姜太后和汉使的结局咱们也可以猜到。这次宴席过后啊，双方的对峙更加尖锐。姜太后再次上书汉朝，请求大军来援。汉武帝啊，派出了大臣韩千秋和姜太后的弟弟姜乐为将军，率领2000人出使南越，终于戳破了危机的泡沫。南越炸了，吕家马上发兵杀了姜太后啊，跟汉朝的使者，把这2000人的使团截杀在王都西北40里的地方。汉朝对南越玩的阴谋功亏一篑。吕家扶持了赵婴齐的另一个儿子赵建德为王，旗帜鲜明的遭了反。大家还记得吗？这时候的长安啊，西边有羌人的进攻，北边有匈奴的骚扰，这时候南越又造了反，那朝廷要咋办呢？那能咋办呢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呗，有困难就挨个解决呗。汉武帝一声令下，南方的汉军五路出击。第一路卫尉陆伯德为伏波将军出贵阳，第二路主角杨仆为楼船将军出豫章，第三、第四路啊，合为一路，有两个越人将领带兵出零陵。第五路由另一个越人将领带队呢出夜郎，走臧科江。连淳带人浩浩荡荡向南越国发起了进攻。和之前一样啊，这五路人马都是到了当地现征现编，所以这场战争就出现了两个插曲。第一，听说汉朝大军攻南越，给旁边的闽越吓坏了。这时候闽越的首领呢还是于善，最近这些年来山高皇帝远啊，他过得很滋润，所以面对这场战争啊，他就特别纠结。一方面他不想南越被灭，南越要是被灭了，我闽越还有什么生存空间呢？另一方面，作为汉朝的属国啊，闽越要是不出兵配合汉军，那汉朝秋后算账啊，怕是也遭不住。所以想来想去，于善想了一个两全其美的好办法，一边派使者跟汉军说啊，宗主打仗，蜀国出兵，义不容辞。我闽越义薄云天啊，我于善将亲率8000将士渡海进攻南越，证明我们的忠诚。另一边到真打起来的时候呢，汉军从头到尾没看着这8000人在哪儿。别问啊，问就是有事儿，不是下雨就是台风，总之呢就是环境所迫，永远在路上。而另一头啊，从夜郎国出发的第五路大军也遇到了阻碍。前卫郡的一个叫居兰的小国呢不配合，不光不出兵，还直接造反，杀了前卫郡的太守和征兵的汉朝使者。这时候啊，咱就看出汉朝外交政策的弊端了。对西南夷的开发，汉朝只有恩没有威，一路金钱开道，这些小部落与其说是收服的，不如说是收买的，真到了关键时刻啊，就是这种结果。现在啊，南越举足反抗，闽越暗中帮忙，居兰直接造反，北边西边还有羌人和匈奴军队的联合进攻，一夜之间汉朝的形势就从万国来朝变成了八国联军。一口恶气憋在心头，要多憋屈有多憋屈，咋办呢？凉拌。有时候啊，话语是没有意义的，只有大刀砍在脖子上，他才知道为啥我是你爸爸。汉军继续前进，四路大军一边行军一边打，最终两个越人将领的队伍呢都没及时赶到，只有杨仆和陆伯德的军队一路突击，成功汇合于南越的都城。这场战斗的具体情形啊，咱们后边有剧情需要，所以一会儿再说，这里呢只说结果。结果呢就是打赢了，南越的军队啊大片的投降，吕家和赵建德两人都被活捉。南越国这个从楚汉争霸一直折腾到了汉武帝时期的割据政权啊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终于彻底灭亡。现在啊，秋后算账来了，闽越国一路唱高调走了好久，军队才走到了一半，眼看着南越被灭，闽越也不装了，军队掉头就跑回了家，瑟瑟发抖，抖着抖着啊，突然急了。于善任命本国人邹立为吞汉将军，率军北上进入了白沙、武林、梅岭地区，
突袭杀死了汉军的三名校尉，校尉啊是仅次于将军的武官，能杀了三个校尉，说明肯定杀了不少士兵。但史料里可能是觉得丢脸，就一笔带过啊，没写士兵的伤亡。闽越军队撤回之后呢，羽扇更加的疯狂，给自己刻了一个武帝的印玺，想要自立为皇帝，还在国内大肆的操纵舆论，散布狂妄的言论，也说不上是孤注一掷了，还是吓疯了。又过了一年呢，到了公元前110年，汉军再次集结，横海将军韩岳啊出巨章走海路，中尉王文书出梅岭，楼船将军杨仆呢出武林，两个越战的将领各船将军出洛邪，夏赖将军出白沙，五路大军一起进攻，挥师南下，合击东越的都城野县，也就是今天的福州。面对汉军的攻势啊，闽越又一次使出了绝学，背刺国王。大家还记得小透明越妖王不？闽越国有两个王啊，一个是汉朝扶持的越妖王丑，一个是后来承认的东越王于善。这时候丑啊已经憋屈死了，他的儿子居谷接班。居谷啊接成了他爸爸的遗志，在汉军攻打的关键时刻呢，一刀捅在了于善的大动脉上，城里那帮贵族啊都来帮忙。闽越杀了于善之后，全体出城向汉军投降，局势平定下来，闽越呢彻底灭亡。等军队啊稳住了局势之后，长安的命令抵达，汉武帝下诏说啊，东越国地狭山高多险阻，闽越人凶悍好斗，多次的反叛，将他们全部迁往北方，居住在长江淮河一带，跟之前的东越国一样。得到命令的汉军呢开始执行，带着闽越人离开了原来的土地，融入到了汉朝的人口中，闽越就此灭亡。这里的故事呢讲完了。让我们再往西边看啊，阻碍行军还杀了太守跟使者的居兰部落怎么样了呢？已经没了。汉军呢，从攻打南越的队伍中抽出了八个校尉，带着从八郡、蜀郡招募的罪犯组成的军队啊，把居兰按在地上打，杀了几万人，彻底的消灭。吓得旁边的穷卓染芒部落呢，大惊失色，纷纷向汉军投降，请求汉朝为他们设置官吏。有同学看到这儿啊，可能懵了，不对呀，海哥，这几个名字特难念的部落呀，之前不是做过这件事了吗？你是不是讲重复了？没有啊，这就是史料磨人的地方，不同的传记，不同的时间，不同的皇帝期间呢，史料总有语言不详之处，所以很多时候呢，咱就只能用逻辑去填补漏洞，或者发掘更多的史料和实物呢，来帮助判断真相。像西南夷这个事儿啊，咱就只能推理说，之前这次呢是假投降，或者说没有完全的臣服嘛，这几个部落给好处就加入，没有好处就反叛，甚至可能啊就是这次跟着居兰部落一起反叛呢也说不定。而这次啊，汉军不管他们是咋想的，八个校尉带着军队把他们全打了一遍，有的直接覆灭，有的是国军被杀换了一个国军，再加上南越被灭的消息传到了这里啊，所有生活在这周边的西南夷全都慌了。穷卓染芒啊，几个势力彻底臣服，汉军入驻接管了他们的国家，在他们的国土上建立了越西、武都、汶山、沈黎四个郡。夜郎国的国君呢，看到这些情况后呢，也亲自去往长安，到汉武帝跟前表达臣服。刘彻很高兴，赐给他诸侯王的金印，把夜郎国的故地呢设置为臧科郡。又过了一年，得到消息的滇国国王也慌了，他也带着国民全体臣服。刘彻呢也赐给他滇王金印，在滇国设置了益州郡。滇王金印这个实物啊，已经被考古队挖出来了，现在就收藏在中国国家博物馆。咱们的史料跟实物能对应上，这就是咱们的厉害之处啊。西南七郡的建立，标志着西南夷正式成为了华夏文明的一员。中国南方这些独立的小国，从此在法理上融入了中国。从这时起呢，一直到汉武帝刘彻去世，史书上只有四个字：南疆无事。南疆啊，没事了，但咱们的步伐还不能停，因为匈奴和羌人呢，还眼巴巴的看着呢。啥玩意儿啊？这海哥给我们起了个头，咋突然跑去讲南方了？咱把聚光灯打回来，看向西北，重新捋一下时间线。匈奴、羌人、南越一起进攻，这事发生在公元前112年。南方的军队在公元前111年平定了南越和西南夷，前110年平定了闽越。而同样是在前111年，汉军对匈奴和羌人的反击开始了。南边打南边的，北边打北边的啊，人多就是好。汉武帝兵分两路，西边派李希、徐子为率10万兵马出击西羌，北边呢派公孙贺领着15000骑兵出五原，派赵破奴、万骑出令居进攻匈奴。西路军呢获得了胜利，把羌人部落赶出了老远，但是史料上没有斩杀和俘获的记录，也没有给两位将军封赏的记录，也就是说啊，这场战争大概率只是把西羌人撵跑了。西羌向西撤退，从此生活在西海盐池，也就是今天的青海湖、茶卡盐湖附近，等待着下一次的进攻。而北路线公孙贺和赵破奴出塞之后呢，走了数千里地都没有遇到匈奴的军队，只能无功而返。
这时候朝廷复盘局势，发现问题的关键还是河西走廊没有人没有兵，镇不住羌人，所以武帝下令新建了张掖郡、敦煌郡，连同原有的武威和酒泉郡啊，组成了完整的河西四郡，然后啊征发了几十万的百姓和囚徒，洗民实边，暂时巩固了河西。现在啊，让我们环顾四周，刚才还扑面而来的压力被汉帝国的铁拳彻底击碎，西方连通，南方平定，这是啥呀？这是帝王无上的光荣啊！这么大好的局面，难道不该庆祝一下吗？汉武帝决定去泰山封禅啊，庆祝一下。泰山封禅这件事啊，不管是表面的汉武帝，还是背后满朝文武的博弈，我们都应该详细的了解。所以这些内容，咱们下期讲内政博弈的时候详细说。我们只需要知道啊，到泰山封禅是整个祭典的最后一步。在这之前，汉武帝要带着文武百官巡幸全国，遇到的每一个名山大川都要拜祭，光东海呢就去了两次，从春天到夏天，光行程就走了18000里。回来之后休息了5个月，到了10月份入了冬天，汉武帝突然又下诏说，南越、东欧都已平定，可是西满北夷还没有最后的随服，这怎么能行呢？传令下去啊，朕要巡幸边陲，检阅边防部队，宣扬武德，设置12部将军，朕要亲自指挥。兴师动众，军队集结之后呢，武帝亲自率领着从云阳县出发，一路向北出塞之后呢，又登上了单于台，最后又返回了朔方郡，把18万骑兵一字排开，旌旗招展，兵锋绵延上千里，威震匈奴。武帝啊，又派了使者去昭告单于，南越国王的首级已悬于大汉长安北阙门外。单于如果能战，大汉天子啊亲自在边境等候；单于如果不能战，还不速速投降？为何要躲在这大漠以北的苦寒之地呢？乌为单于大怒，把劝他接见汉使的匈奴大臣杀死，把出使的汉使郭吉羁押，让郭吉呢到北海周边放牧，然后就不了了之，没有行动，也没有投降。而另一边，等不到匈奴的汉武帝又把目光看向了东方，那里呢有个国家叫朝鲜，咱们得好好了解一下。朝鲜这个国名在秦汉时期《山海经》啊、《尚书大战》《管子》等书中都有出现。《山海经》说，东海之内，北海之隅，有国名朝鲜天独。朝鲜在烈阳东，海北山南，烈阳属燕。《尚书大传》里说，武王圣殷继公子禄父，是箕子之囚，箕子不忍为周之士，走之朝鲜。武王闻之，因以朝鲜封之。古朝鲜从原始社会一直到汉武帝时期，可以分成3个阶段。第一个是檀君神话时期，第二个是箕子朝鲜时期，第三个是魏满朝鲜时期。咱们分别来说。檀君神话是今天朝鲜和韩国啊认为的古朝鲜历史源头。檀君呢是天地之子恒雄跟凡间的雄女结合而生，这俩呢都不是人类，雄女也是修炼成人以后生的檀君。檀君在人间活了1908年，他建立国家，然后统治了这个国家1500年。那么这个古朝鲜建国的具体时间是哪年呢？神话来源《三国遗事》这本书上啊写的是中国尧帝继位之后的第50年，按照推算是公元前2333年。那么问题来了啊，这个三国遗事是什么书呢？答，是公元13世纪80年代高丽王朝一个叫易然的和尚自己写的书。当时高丽王朝的官修史书叫做三国史记，史书的作者金富士呢对这个三国遗事的评价是完全不予采信。18世纪朝鲜的著名学者安鼎福啊也是同样的观点，他认为这本书呢只是古代僧侣写的一流怪说，本质上是话本小说，所以不足为信。事实上啊，我们连他们的这本所谓的官修史书《三国史记》都不承认。《三国史记》里啊，把高句丽、新罗、百济啊作为朝鲜古代史的三国时期，但我们认为呢，高句丽跟箕子朝鲜、魏满朝鲜一样啊，都是华夏文明的人在朝鲜建立的政权，所以跟古朝鲜历史啊没关系。这个事儿呢，咱以后再说。我们说回檀君神话。到了今天啊，中外史学家围绕檀君神话也是3种观点。第一呢是基本予以否定，认为这本三国遗事啊不光写的超乎常理，关键是编史的动机呢也很可疑。当时的高丽啊遭到了蒙古入侵，国家特别需要树立一个土著的国祖嘛，增强民族的自尊心，所以毅然和尚东拼西凑，用各种学习到的中国流传的文化呀故事啊裹在一起拼成了这部作品。比如在书里啊，檀君的真名叫王翦，书中有其他的神仙的名字叫风伯雨师，书中用的纪年方法完全来自中国啊，比如檀君建国是庚寅年啊，等等等等。与其说是朝鲜神话，不如说是中国神话，所以根本不能证明檀君和古朝鲜国的存在。
那史学界的第二种说法呢，认为应该去其糟粕，取其精华，也就是去掉神话怪异的部分，重新看待神话中出现的天神和熊女啊，可能代表着两个崇拜天神和熊的部落，两个部落结盟呢，就成了新的国家。谭军未必是真实的历史人物，但神话内容却反映了当时阶级诞生时期的部分史实，具有一定的历史价值。史学界的第三种说法啊，认为谭军就是真人啊，说纵观人类历史，每个民族、每个国家的早期国王都与神有关，比如耶稣就是神的儿子，而且还能复活啊。罗马也有七位似神似人的国王，中国的皇帝呢，甚至直接叫天子。如果认为神是不存在的，那所有对于神话的解读就毫无意义。这三种说法啊，大家认可哪种呢？不用猜也知道啊，作为中国人嘛，咱们肯定认可第一种的多一些。但是在看论文的时候啊，有一些话海哥觉得也有些道理。首先呢，就是对神话的态度，最不酷的事情啊，就是双标嘛。如果我们认为自己的神话都是真的，别人的神话都是假的，那就陷入了双标逻辑。所以对神话本身啊，海哥觉得我们还是该按照科学的思维去解构神话，用现代的观念和真实的考古挖掘去还原。我们可以不认可谭军的存在，但我们的理由不能是因为完全否定神话或者完全否定朝鲜人、韩国人。我们不认可他的真实性呢，是因为我们知道他是怎么来的，从作案动机到作案手法啊，证据链完整，所以我们不信。其次呢，对古代朝鲜人的困境我们也该有所理解。第一啊，面对强大的外敌入侵，本国的国民会迅速的提高凝聚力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如果本国有完善的史料和史学的传统呢，那很容易就能从老祖宗的故事里得到凝聚和战斗意志。但如果像古朝鲜这样啊，没有完善的史学传统，走上编撰史书的道路呢，也是符合逻辑的。第二啊，古朝鲜时代没有文字，只有语言，想要记录什么事呢，就只能用汉字。所以中国文化对朝鲜的影响是根本无法摆脱的。你看书，书上全是汉字，字里行间的例子故事全是中国的文化。这种情况下，三国仪式这样的书是中国文化的拼凑画本啊，也就顺理成章了。别说是三国仪式了，就连那本官修的三国史记啊，一样充斥着中国的文化。要知道啊，写三国史记的金富士，他受命编撰史书的原因就是高句丽希望摆脱中国文化的影响，写一本自己国家的历史，结果写着写着就又成了中国文化的宣传书，被后世的朝鲜学界批评为士大主义代表作。所谓士大，来自孟子梁惠王下篇，齐宣王问曰，教邻国有道乎？孟子对曰，有，为仁者为能以大事小，为智者为能以小事大。意思啊，就是只有仁者才能让大国正确的对待小国，只有智者呢才能让小国正确的侍奉大国。这篇文章说的是儒家提倡的外交方式，说简单点啊，就是小国想要生存就必须学会畏惧强权，适应强权。所以被中国文化侵染了几千年的朝鲜半岛和日本群岛啊，都是这种思维刻进了 DNA 的文明。它会有正反两种表现形式。第一，侍奉自己的强权国、宗主国的时候啊，他会特别的适应，人民的抵抗之心不强烈，以侍奉大国为生存哲学，以学习大国的文化为荣。在中国古代王朝的巅峰，朝鲜半岛、日本群岛的国家呢，会以加入中国为最高追求，国家里啊，向往大国的政党被称为士大党。第二啊，一旦不再侍奉某个大国，转而侍奉其他的大国呢，学习其他的强权之后啊，他会努力的把之前的文化元素切割出去。比如到了近现代，朝鲜半岛的国家会以去中国化为国策，哪怕为此编撰篡改史料啊文化也在所不惜。这也是民族国家意识觉醒的过程。从客观上来说，这是一个符合逻辑、符合本国利益的正确政策，只是啊，被针对的主体国家可能会感到冒犯和恶心。好啊，关于谭军神话，海哥讲的有点多了，咱们接着往下讲。古朝鲜的第二个时期，也是中国史书上记载和承认的第一个时期，叫做箕子朝鲜。它的内容呢就很简单，周武王灭掉商朝之后啊，商纣王自焚，商纣王的叔父箕子呢不愿意投降，就带人一路向东跑到朝鲜半岛建立了政权，都城就在今天的朝鲜平壤一带。在七国争霸的后期，燕国强大的时候啊，征服了箕子朝鲜，箕子朝鲜呢作为燕国的领土存在了一段时间，但是没过多久，燕国争霸失败，秦国统一天下，箕子朝鲜又独立出来。在秦国灭燕国的过程中呢，有个将领啊，觉得朝鲜这小破地方，我捎带手打一顿，功劳就能盖过主将，哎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然后就轻敌冒进，死在了朝鲜。所以秦国建立之后啊，到处攻打，却唯独没去打朝鲜。到了西汉建立以后啊，有一个叫魏满的燕国人带着族人向东迁移，跟箕子朝鲜的国王商量，能不能给块封地啊，让我们生活。国王就答应了，把国家最西边的土地封给了魏满，其实呢就是让他帮忙抵御中原的进攻嘛。又过了没几年，魏满一直暗中吸收中原战乱的流民，势力越来越大，终于在一次政变之后杀了国王，成为了新的朝鲜国王，史称魏满朝鲜。
魏满掌权之后呢，第一件事就是跟汉朝搞好关系，依附中原，成为了藩属外臣，开始左右逢源。一边啊说替汉朝守护边疆，所以拿到了大量的汉朝物资；另一边呢，拿到物资之后向南快速扩张，征服了南边的真藩呢、临屯呢等小国。汉朝啊一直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因为双方有约定，魏满可以攻打别的国家，但不能阻止这些小国来长安朝见和贸易，要保证商路的畅通。到了汉武帝时期啊，魏满已死去多年，他的孙子魏右渠继任朝鲜王，顺理成章的朝鲜的局势开始不稳。魏右渠大量的招引汉人的流民，扩大势力，然后终止向汉朝纳贡，还阻隔了商路，不让其他小国去长安纳贡，形势越来越嚣张。终于时间接回了前边，到了公元前109年，汉武帝派使者去朝鲜，希望劝谕魏右渠啊改变对华政策，别太嚣张啊，别给脸不要脸。魏右渠态度强硬，谈判破裂没有成功。这个使者呢叫涉和，他非常生气，在回来的路上将负责监视使团的朝鲜贵族杀死，然后把这事汇报给了汉武帝。汉武帝没有治罪，而是觉得特别解气，所以任命涉和呢做了辽东郡的都尉。结果这个涉和呀赴任没多久，朝鲜王魏右渠兵发辽东，杀了涉和，相当于一巴掌扇在了汉朝的脸上，这还得了啊。汉武帝勃然大怒，汉军又一次集结，涉和事件就成为了汉朝攻打朝鲜的导火索。在孝武本纪中啊，汉朝灭朝鲜只用了一句话啊，好像打得非常容易，但实际上打得很不容易，相当惊险，甚至差点翻车。公元前109年，汉军兵分两路，水陆并进，一路从辽东出发，由左将军荀彧率领走陆路正面进攻；另一路呢，从齐地出发，由楼船将军杨仆率领走海路直扑朝鲜半岛。陆路的士兵和装备咱们上期讲过，现在咱们唠一唠海军的将领和装备。中国的水战呢，历史悠久，早在武王伐纣时期就有用47艘船运输士兵的记载，但那时候的船就是普通的木板船，除了运输呢，也没啥别的用途。过了几百年，到了春秋时期，战船继续发展，出现了真正用于水面作战的两层船。1935年在河南出土的水陆攻战文铜剑上就绘出了这种战船的形象，下层划船，上层作战。到了战国时期，中原的战火越烧越旺，铁器也越来越普及，大型舰艇的出现呢，成为了可能。尤其是南方的楚国、吴国、越国，打到战国后期啊，水战越加频繁，所以水面舰艇发展的也更加的完善。越绝书中记载说啊，吴王阖闾见伍子胥，问船运之位何如，对曰：船名大邑、小邑、突帽、楼船、桥船。船呢就是船，大邑呢是主力作战舰艇，宽一丈，五尺二寸，长12丈，能装26个战士、65个桨手。古代没有机械动力，所以早期的船只呢都靠桨手划船。当时的一丈等于今天的 2.3 米，所以大邑的长度达到了27米以上，船型瘦长，桨手多，速度快，是吴国的主力船只。其他的舰艇功能各不相同，从名字就能看出大概。突帽呢就是有冲角啊，专门负责野蛮冲撞的。桥船是小型船只，负责打头阵当侦察兵的。而楼船是最大最华丽的战船，所谓楼嘛就是屋上之屋，也就是得有多层的甲板。这种船重心高，速度慢，不适合直接作战，一般呢作为王国或者将军的指挥中枢，船队的旗舰，因为它高嘛，所以指挥官能看得清整个战场的局势，能够快速的部署指挥。到了秦汉年间，船只进一步发展，咱们前边讲过的汉军攻南越、攻闽越都用到了楼船，这时候楼船的形制呢也有了变化，更高更大了。最底层是船舱，里面坐满了罩卒，也就是划桨的水手。舱室之上第一层的甲板站满了士兵，前边呢有半人高的女墙阻挡弓箭，这些士兵手里拿的是近战武器。第二层甲板啊称为炉，炉上周边也有女墙，炉里的士兵拿的是长矛。第三层甲板呢称为飞炉，这里不用女墙，而是把整个飞炉呢都用屋子罩住，提供防护，然后在墙上凿出射击孔，飞炉里的士兵啊用远程武器射杀敌军。第四层叫爵士，也是个屋子，这里呢就是战船的驾驶和指挥室，将军在这里观察战局。爵士再往上，船顶呢会插上军旗，作为战时指挥调动的工具。在船的甲板上，有些楼船呢还配有风帆，但到底是几座的帆呢，长啥样，史料上没有记载，我们只知道汉初的船呢就用上风帆了，具体情况不知道。在船的尾部可能还有尾舵，为啥说可能呢？因为目前的资料和出土的文物啊，只能证明东汉有尾舵啊，西汉武帝时期有没有呢？咱们还没有挖出来。这么一座四层的楼船啊，高 27.6 米，比今天普通的六层楼还高出几米，所以史书上感慨说：“至楼船高10余丈，旗帜加其上，甚壮。”它也确实啊，很威武。好啊，关于船的事儿，咱就了解这么多。接下来咱了解一下人，这个人就是这次走海路进攻的楼船将军杨仆。
之前打南越的时候啊，汉军五路人马只有杨仆和陆伯德成功会师在南越的国都嘛。到了以后，这俩将军采取了截然不同的战略。杨仆驻扎在了国都的东南，到了以后呢，在晚上纵火烧城，发起了猛攻。而另一边的陆伯德驻扎在国都的西北，他不直接进攻，而是扎营等待。等待啥呢？等投降。国都啊，被打得差不多了，大黑天的，南越人也看不清外边有多少汉军，有些人就非常害怕。这些人出了城，一溜烟就跑到了陆伯德的军队，请求投降。那为啥要跑到陆伯德这边呢？明明是杨仆在那边使劲猛攻，为啥这些人要跑到陆伯德这边投降呢？因为啊，陆伯德名声大，威望高。陆伯德跟杨仆一样，都是普通人出身，可是陆伯德早在30岁出头，就因为军功卓绝，接替李广啊，当了右北平的太守。在汉匈漠北之战的时候，陆伯德跟着霍去病直击左贤王，封狼居胥的功劳呢，有他一份，在朝中的威望很高，连南越人都听说过他的名头。而杨仆这个人呢，咱就这么说吧，他是被写在酷吏传中，跟一帮酷吏挤在一起进的史书，那评价肯定好不哪去。所以现在南越人出城，抬脚呢就往伏波将军陆伯德的军队里跑。陆伯德把这些人收下之后啊，赐予官印，让这些带路党呢回到国都继续招降其他人。就这样啊，只用了很短的时间，等烟熏火燎的杨仆军队反应过来啊，国都的人已经基本上全都投降了陆伯德。陆伯德把这些俘获的贵族叫来审问，问出了吕嘉和赵建德的下落，赶紧派兵去追，最终活捉了他俩，把这份功劳又握在了自己的手里。把陆伯德和杨仆一对比啊，咱就能看出来啥叫用脑子打仗的将军。南越平定以后呢，第二年汉军又去攻打闽越，这次陆伯德没参加，杨仆呢继续参战。就在这仗开始之前啊，汉武帝亲自下诏给杨仆，诏书上说，将军现在很狂啊，可是你上次打南越只不过是攻破了石门、寻峡两地，并不是斩将千骑的功劳。之前啊，攻打番禺，你还把已经投降的敌军当俘虏，挖出死人的尸骨冒充军功，这是你的第一个错误。南越王赵建德、丞相吕嘉逃跑，你没有率领精兵穷追，使得东越国从容发兵救援，这是你的第二个错误。士兵们暴露在外地几年，举办朝会啊都没有摆酒，你不考虑将士们辛苦，反而巧施奸诈，借着军队前往边疆的机会返回家乡，揣着金印银印向乡亲们夸耀三主寿诞炫耀，这是你的第三个错误。因为在家时间太长，眷恋妻妾而耽误了军队行期，却借口路途遥远险恶，违背朝廷的法令制度，这是你的第四个错误。军队要装备鼠刀，问你价值多少钱，你说大约数百钱，结果武库每天调出多少兵器，你却佯装不知道，以谎言欺瞒君主，这是你的第五个错误。受诏而不到蓝池宫，事情过后又不解释，假如这人是你的下属，拒绝回答你的问题，不执行你的命令，该当何罪呢？如果大家都是用你这样的态度在外执行任务，那四海之内还有皇帝可以信任的人吗？这次前往东越，你能否率领军队将功补过？大家看了这封诏书，对这个杨仆将军有啥感想啊？好家伙啊，这不灭他九族都算是皇恩浩荡了吧。杨仆呢也被吓坏了，所以从这以后啊，杨仆打仗的心态就一个字，急，急着争功，急着表现。到了东越之后呢，他猛打猛攻，虽然没啥战功，但表现还算勇敢。而这次啊，到了攻打朝鲜之战，皇帝的诏书还是像利剑一样悬在他的头顶，导致他不敢磨蹭，在不该出兵的时候出了兵。作为水军的将领啊，杨仆是懂船舰航道这些信息的，所以刚收到命令啊，从齐地去朝鲜的时候呢，他知道不该出兵，因为海面跟河面完全不一样。秋冬的黄海，头上吹的是北风，脚下流的是北水。杨仆的船队需要从西南到东北航行，这一路全是逆行，稍有不慎就船毁人亡。所以在这次海上行军的路上，杨仆的军队损失惨重。到底有多惨啊？史料里没说，只说他受到了很大的损失。从海面行军之后，杨仆到达了朝鲜半岛，这时候跟他登陆的士兵还剩多少人呢？7000人。这7000士兵啊，很快就抵达了朝鲜的首都王翦城，也就是今天的平壤。王翦城的地理啊，既简单又复杂。简单在于呢，它的关键点只有一座城一条江，复杂之处在于啊，这条江其实是三条江。啥意思呢？中国史书上记载啊，只要打过沛水就能攻入朝鲜的都城，可问题在于不同的时期沛水指的不是一条江，所以导致啊，很多网上的文章出现了错误。先秦时期呢，沛水指的是鸭绿江，两汉时期呢，沛水指的是清川江，到了隋唐时期啊，沛水指的是大同江。那为啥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不知道，可能是中国对朝鲜不太重视吧。这时候杨仆面临的抉择呢就很重要了。现在的局势啥样啊？不知道。北边的汉军啊到哪儿了？不知道。王翦城里的守军有多少啊？守军的装备什么样啊？人数如何呀？不知道。
不知道，啥也不知道。那知道啥呢？啊，就知道我们有七千人，我们从海路上岸。虽然我们没有攻城武器，但王建成应该也没有防备。再加上算一算时间啊，北边的汉军应该已经到了沛水，没准这时候啊，已经跟朝鲜的军队在沛水决战了。所以呢，有机会。经过一番精密的派龙门的计算，杨浦觉得王建成守备空虚，我们七千人天降神兵，正是突袭夺城的好时机。所以他一声令下，七千人拿着武器就冲了上去，然后就被打崩了。城里的守军都懵了，啥玩意儿啊，哪来的一帮人呢？啊，连攻城武器都没有，嗷嗷叫着就往城里冲啊。真实的战况跟杨浦想的完全相反，北路军这时候还没到城里啊，知道汉军进攻，一直严阵以待，满城都是士兵。杨浦的军队像开玩笑一样啊，就被打崩了。杨浦掉头就跑，跑到了附近的山里藏了起来，收拢溃军。朝鲜军队不知道外边的情况，所以不敢追击，杨浦呢算是逃了一命。再看西北方向啊，左将军荀志带着50,000大军终于赶到，在沛水的西边与朝鲜军队作战，双方打了一阵，谁也没赢，各自收兵。这时候啊，两路军队进攻失败的消息被急报传回了长安。汉武帝一看啊，有点头疼，那武斗不行，来文斗吧，就派了一个叫魏山的使者去朝鲜劝降。魏山到了以后啊，魏有曲赶紧磕头，就说我们早都想投降，但是呢找不到合适的人，现在使者来了，我们愿意投降。然后就派太子出城，又派了10,000多士兵护送太子，想去汉朝当面投降。这支军队啊，还带了5,000匹马和大量的粮食，想要作为赔款呢献给长安。面对这支出城投降的军队，那左将军荀志说啥也不让过，你们这全副武装的啊，谁信你们是投降的人呢？荀志就下令说啊，投降的可以，但是你呢，这10,000人要把兵器放下，我才能让你过去。这边的太子就说啊，我也不敢信你呀，我放下武器你们杀过来咋办？双方就尬住了，谁也不退缩，所以呢谈崩了。太子啊带着军队就返回了王建成。魏山呢很无奈，只好回去汇报。汉武帝觉得魏山这使者干的太差劲，就下令杀了魏山，然后让汉军继续进攻。一直没有军功的荀志啊特别生气，带着大军猛攻，终于一路推进到了王建成下，从西北方向把王建成包围起来打。可是打了没几天，荀志啊突然收到了消息，说南边的杨浦收拢了残军，这时候重新出发，已经从南面包围了王建成。按理说呀，这是好事啊，可问题是这个杨浦军队现在是只包围不进攻，反而跟王建成里的魏幼渠往来使者天天劝降。听说啊双方都已经谈好了条件，魏幼渠马上啊就要投降杨浦了。那杨浦为啥不攻打反而劝降呢？当然是聪明的智商占领高地了。上次在南越那不就是这个局势吗？杨浦猛攻，陆伯德猛劝，最后功劳啊都让陆伯德收走了。吃一堑长一智，杨大人也懂兵法了啊，就在那使劲劝降。荀志收到战报，气得火冒三丈，这个时候说白了啊就是抢军功。这让杨浦劝降成功了，那还有我什么功劳啊？那咋办呢？冷静下来，荀志灵光一闪，那不就是劝降吗？那你能劝，我咋不能劝呢？他也不打了，也开始派使者去劝降，但是没有成功，因为之前太子那个事儿嘛，朝鲜没人信的。反正两路大军都劝降，那我就挑个顺眼的投呗，就都跑到杨浦那儿打算投降。荀志一看啊，急眼了，派人就给汉武帝打小报告，说杨浦这个人有问题啊，他之前率领汉军乱打一气，损失惨重，现在他还打算背叛朝廷，皇上赶紧杀了他。汉武帝收到了汇报，知道啊这是两个将军在战前争功，但不知道具体的情况，就派了一个叫公孙遂的使者呢去实地纠察，调节双方的关系。这个公孙遂出发之后啊，因为从西北走陆路嘛，先到了荀志的军营。荀志啊就疯狂的抹黑杨浦，各种罪名往他身上扣。这个叫公孙遂的啊能力太差，他竟然就这么信了荀志的一面之词，用符节招杨浦过来，让荀志手下的士兵当场绑了等候处置。公孙遂做完这件事啊，高高兴兴的给汉武帝汇报工作。汉武帝一听都气笑了，下令杀了公孙遂，但战前的军队已成事实。荀志绑了杨浦之后呢，高高兴兴接受了杨浦的军队，获得了完整的指挥权。这时候他也不谈投降的事了，就带着大军开始围攻朝鲜都城，一直打到了第二年的夏天。朝鲜人弹尽粮绝，实在是抵挡不住，就又出现了防守军队的标准战术啊，杀国王投降。魏幼渠被丞相所杀，但朝鲜呢还是没投降，因为有个叫程颐的大臣站出来带着兵继续抵抗。这时候朝鲜内部已经分裂，汉军呢在投降派带路党的帮助下杀了程颐，这才彻底拿下了朝鲜。朝鲜平定之后啊，汉朝在这里设置了4个郡，从此纳入了汉朝的疆域。荀志和杨浦回去之后啊，全被汉武帝下令处死。杨浦用钱赎买免死啊，贬为了庶人。而荀志呢连赎买都不让，直接被砍了头。反而啊是那些投降的朝鲜贵族里有4个人被封了侯。汉灭朝鲜之战啊，就在这样荒诞的结果中落下了帷幕。大家有啥感想啊？
不管有啥感想啊，都来不及了，因为啊，又有新的麻烦来了。谁呢？大家猜猜，这次是谁呢？其实很好猜啊，选项已经越来越少了，不是西域就是匈奴呗。这次啊，是西域。公元前108年，汉武帝下令让赵括奴率领大军攻打楼兰和姑师。为啥要打他俩呢？因为最近这些年呢，楼兰和姑师啊，作为匈奴的铁杆小弟，天天骚扰汉军，截杀汉朝的使者商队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，终于捉来了铁拳。那我们不禁又问了，那西域别的国家都好好的，为啥他俩这么勇啊？啊，是脑子有问题吗？原因有两个。第一个原因呢，是他俩的位置啊太近，国力又太弱。远一点的西域国家呢，因为距离和实力，汉朝和匈奴呢都不能把他怎么样，只能用怀柔的政策，所以他们的话语权就大，用不着明确的站队。可是楼兰和姑师这俩小国呀，都在西域的最东边，跟河西走廊挨着，离匈奴的位置特别近，所以之前几十年里呢，被匈奴完全征服，怕匈奴怕到了骨子里，成了匈奴的铁杆小弟，他们没有左右摇摆的资格。第二个原因呢，是此时的汉朝在西域人那里啊好感度很低。张骞去世之后呢，汉武帝派去连同西域的使者呀，是一批不如一批。张骞副使带回来的西域使者看到了汉朝的繁华，但也只看到了汉朝的繁华。匈奴的使者去西域，西域这些国家都毕恭毕敬的啊，全程管饭伺候着。而汉朝的使者去西域呢，都得花钱自己买饭，不花钱连饭都没得吃。在西域人眼里啊，匈奴是黑社会老大，而汉朝呢是冤大头。当年张骞出使啊，靠的是一腔热血和勇气。张骞死了以后啊，汉朝出使西域的使者很多，但这些使者带着的是贪婪和龌龊。这些人与其说是使者，不如说是投机客、赌徒。他们漫天的忽悠啊，向汉武帝描述西域的繁华和奇珍异宝。汉武帝觉得西域遥远啊，不是谁都愿意去的，所以只要有人想出使呢，他都同意。这些使者啊，组成团队，多的几百个人，少的也有一百多人。一年里去西域的多的有十几波，少的也得五六波。随着交往的频繁，西域对汉朝的不薄财物啊，也越来的越厌恶，不再重视这些东西。而这一边的汉朝使者们呢，可以说是拜尽了汉朝的好感，到处胡说八道，欺上瞒下。最离谱的，甚至把皇帝赐给他们带着出使的财物瓜分或者是变卖。到了西域之后啊，你吹你的，我吹我的啊，搞得西域那些国家一头雾水，不知道真假。这些人啊，回到汉朝述职的时候，还要各种吹嘘，吹得夸张一点的呢，就被授予了正使；吹得谨慎一点的，就被授予了副使。所以越缺德的人越能管事儿，然后呢，再次去出使。西域啊，对汉朝的好感就这样一落千丈，各种针对汉使的刁难呢也越来越多。然后这些汉使呢就开始犯罪，犯罪之后汉武帝会对他们加重处罚，然后让他们戴罪立功啊，继续去出使。所以这些使者是越来越不怕犯罪，形成了完美的负面循环。再加上匈奴在背后推波助澜，所以西域跟汉朝的关系啊越来越差。楼兰呢、姑师这样的匈奴铁杆小弟啊，大规模的侵略使团，杀掠商队，局势开始失控。为了应对这种危机啊，汉武帝决定来波狠的。公元前108年，东边的朝鲜刚刚平定，汉武帝下令向西方出击。这次的战斗啊，难得的顺利。将军赵括奴带着700骑兵快速奔袭，不光攻入了楼兰，还把楼兰的国王啊给活捉出来。然后军队向北出发，会合几万陆军之后围攻姑师国。很快姑师国呢也投降认怂，汉军这才返回了长安。楼兰的国王啊，作为俘虏被带到长安之后啊，汉武帝没有杀他，而是带着他在长安溜达一圈，让他亲眼看看汉朝的繁华。国王失魂落魄。然后汉武帝问楼兰王：“你为什么通匈奴啊？”国王的回答非常诚恳：“小国在大国间不良属，无以自安。我愿意洗国入汉地。”汉武帝听完这话呀，乐了，没有为难他，而是让他保证不跟汉朝作对，以后啊，把匈奴的消息通风报信，就把他释放回去。这个楼兰的国王回去之后呢，立刻派了两个儿子当人质，一个送到了匈奴，一个送到了长安。汉武帝下令保护好这个王子，结果没多久啊，这个王子越来越嚣张，多次犯法，汉武帝就把他处以宫刑，直接阉了。这件事表面上啊没啥问题，你一个人质啊，装什么大尾巴狼啊，但也正因为这个事件呢，给汉朝埋下了一个雷，会在汉平帝的时期引爆，咱们以后再说。楼兰呢被打了一顿，老实了，而另一个姑师国被打了一顿，不光老实了，还改名了，从姑师国啊改名了车师。西域诸国呢也被震慑了一番，跟汉朝的关系有所缓和，那些不太靠谱的汉朝使者再次大张旗鼓的开始出使。就这样又过了两年，公元前106年，汉朝风平浪静，突然有消息传来，大将军长平侯卫青病故，帝国又失一臂。看到这儿啊，有些观众可能才反应过来，对哦，
这期视频说到现在打了这么多仗，大将军卫青竟然一次都没参与，我还以为他都不在了呢。那既然还活着，之前为啥不参战呢？是啊，为啥呢？大家呀，只要看一下《史记》和《汉书》中对大将军记录的最后一段话就知道了。《史记》里啊，太史公评价卫青说，我跟苏建将军曾经谈论过大将军。苏建说，我曾经批评过大将军，说他这样尊贵有才华，可是全国的贤士大夫啊，却都不赞誉他。我希望大将军能学习古代那些名将，积极的招选贤人。而大将军回答我说，从前魏齐侯、武安侯招待宾客，所以皇帝对他们是咬牙切齿，亲近拉拢士大夫，招揽家臣，选贤任能，贬退无才之人，这是皇帝才能做的事。我这当臣子的只要遵守法度，安守职责就可以了，何必去参与招选人才呢？汉书里啊，大将军卫青列传呢，最后一段话是这样记录的。当时出塞直击单于本部，左贤王意外来袭，苏建将军率军去阻击，结果士兵全死了，他孤身返回。苏建回来之后，有人劝诫大将军说，您当将军以来啊，还没有杀过皮将立威，现在何不杀了苏建立威呢？大将军回答说，我有幸以外戚的身份在军中任职，不怕没有威严，即使我有杀将军的权利，我也不敢擅自在境外杀将。苏建的事儿交给皇上，让皇上来定夺吧，身为人臣不敢独断专行，这样做不也很好吗？史料上的记录就是这些，从这些对话中啊，我们很清楚的可以看到卫青的智慧。从漠北之战之后啊，一方面是汉武帝有意的闲置卫青，另一方面呢，卫青也有意的退居二线，很多人为卫青惋惜，但是反过来，这样的君臣之间啊，能平稳落地，得以善终，在史书上也是相当难得呀。不管怎么说，公元前106年卫青之死呢，还是让人感到悲痛。汉武帝下令卫青陪葬茂陵，他的坟墓被修成了阴山的模样，那是他戎马一生的证明。卫青、霍去病这对帝国双臂啊，全都离汉朝而去，他们的死会给汉朝带来什么影响呢？让咱们接着往下看。又过了一年，到了公元前105年，西域又传来了战报。最近几年呢，西域和汉朝的交流让匈奴日益不安。匈奴在被打回漠北以后啊，到现在都很小心谨慎，不敢直面汉军的锋芒，所以就把心思放在了怂恿蛊惑西域诸国身上，还经常吓唬西域的国家，逼他们站队到匈奴这一边，停止和汉朝的往来。这一次啊，就威胁到了乌孙国的头上。这时候的乌孙国国王呢，还是那个狼孩烈焦弥，他已经垂垂老矣，但目光依旧锐利。他的一生啊，亲身经历，亲眼目睹了汉朝和匈奴的对抗，对时局一直冷眼旁观，看得很清楚。他知道现在的汉朝要比匈奴强大，所以面对匈奴的威胁，烈焦弥上书长安，希望加深与汉朝的关系，请求汉朝和亲。一听到和亲这俩字啊，群臣有点慌，大家吵了一通，最后达成了一致，跟汉武帝商量说，和亲可以，但是有个条件，他们乌孙得先拿聘礼表示诚意，要不然啊，这事免谈。汉武帝也觉得很对，就这么回复了乌孙。乌孙表示这没问题呀，就送过来1000匹西域的马当做聘礼。汉朝啊很高兴，就把江都王的女儿刘细君嫁给了烈焦弥，烈焦弥把她封为右夫人。可还没等长安这边高兴，烈焦弥又做了一件事，他把匈奴送过来的美女呢也收入了后宫，封为左夫人，生动的表演了啥叫两面下注，两头讨好。上集说过啊，匈奴以左为尊，而西汉呢以右为尊。哎，刚好汉朝的封右夫人，匈奴的封左夫人，大家都受到了尊重啊，这是三赢啊。知道这件事的汉朝能咋办呢？好像也没啥办法，只能默认了这个事实。没过多久，老国王烈焦弥去世，他的孙子军须弥上台，成为了新的乌孙国王。也正是这一波出使呢，使者们又给汉武帝带回来一个消息，大约有好马。没有人不喜欢马，汉武帝尤其喜欢。汉使们在西域混得熟了，对各地的特产啊也就越加的了解，就把这事儿汇报给了汉武帝。咱上集说了啊，中原和匈奴的马都是矮马，耐力强，冲刺力弱，而西域和中亚的马呢都是高头大马，耐力弱但冲刺力强，长得也特别的威武雄壮。汉武帝听使者说在大渊国的二师城有好马，就派官员呢带着财宝和金马去出使大渊，想用财物换回宝马，可是大渊没有同意。因为这时候的西域啊，对汉朝的物品不再陌生，早就没有好感。城里的贵族们一商量说，汉朝离我们很远，如果从北边来呢，有匈奴的侵扰，如果从南边来呢，又缺少水草，这一路艰难困苦，没有城镇，没有粮食，汉朝那些使团呢，每次来几百个人，常常由于缺少食物而死去一半，这样的情况下，汉军怎么可能来攻打我们呢？况且二十城的马是我们的宝马，
所以达元决定拒绝汉朝的提议。负责谈判的汉朝使者呢，破口大骂，掏出武器一追就砸毁了金马，然后掉头就走。大渊的贵族们也暴跳如雷，说汉朝的使者也太瞧不起我们了。就在汉使离开之后啊，前去劫杀，杀了所有的使者，抢走所有的财物。大渊与汉朝就这样彻底的对立起来。消息传回了长安，汉武帝暴怒，马上下令让二师将军李广利率领6000骑兵和各郡国的不法少年几万人组成的联军远征大渊。李广利啊，是汉武帝现在的宠妃李夫人的哥哥，跟当年卫青的位置一模一样。汉武帝呢，想按照同样的配方再来一遍，属于是路径依赖了。李广利的头衔简单粗暴，因为要去打二师城嘛，所以就叫二师将军。公元前104年，李广利啊带着军队出发，他能重现当年卫青的荣耀吗？答案呢是不能。别说他不能，就算真让卫青去，估计也够呛。大渊国的那些贵族啊，商量的非常对，从汉朝到西域想进攻太艰难，这是汉朝第一次大规模的对西域用兵，汉军的作战准备啊，就像儿戏，沿途所有的西域城邦都不帮忙，所以想吃饭，汉军就得自己打，攻下一城就有饭吃，攻不下就没饭吃。就在这样天不时地不利人不和的情况下一路前进，连二师城都没看着，人就死了10%，几万大军就剩几千个人，个个衣衫褴褛，饿得前胸贴后背。李广利一看，这还打啥呀，到那儿给人当俘虏吗？所以下令退军，给皇上奏报说实在是不行了，路途遥远，粮食缺乏，部队不怕打仗，但是怕挨饿呀，现在减员很大，希望能暂时休整，休整之后再出兵。汉武帝得到了汇报，大怒，派使者拦在了玉门关外，部队谁敢越过玉门关一步，杀无赦。李广利呢，没有办法，就带着军队在敦煌驻扎，垦田种地，休养士兵。汉朝对西域的第一次大规模用兵啊，就这样以彻底的失败画上了逗号。为啥是逗号呢？因为这事儿啊还没完。除了西征大渊，长安还做了第二件事。公元前104年，匈奴乌维单于去世，他的儿子乌师卢单于接班。乌师卢啊，年龄只有15岁，这么小的单于当然很难服众嘛。汉朝给他起了个外号叫儿单于，派了两路使者去吊唁乌维。一队去了乌师卢这里，另一队呢去了右贤王那儿，其实呢就是想忽悠右贤王去攻打儿单于，挑起匈奴的内讧。可惜的是啊，这事没有成功。右贤王把汉使抓住，送到了单于的大帐。乌师卢特别生气，他本来威望就不足，汉朝还来上眼药，所以就把这些使者全部扣押，表达对汉朝的不满。南边的朝廷里啊，汉武帝刚收到的汇报，内讧计划失败了，还没来得及生气，又有一个好消息传了过来。匈奴的左大都尉不满儿单于，暗中联络了汉朝，想要刺杀儿单于之后呢，带着军队南下降汉。汉武帝大喜，让公孙敖在塞外修筑了寿祥城，以为接应。城修好之后啊，武帝认为寿祥城离单于太远，所以又派赵破奴带着2万骑兵去接应。公孙敖啊，是咱家老熟人了啊，自己带兵就被贬，抱着大腿就被升，之前刚被贬完，这次呢又被汉武帝提拔修城。赵破奴啊，是霍去病的副将，之前河西之战中跟着骠骑将军霍去病大破敌军，所以被封为了从骠侯。霍去病去世之后啊，赵破奴因为献给皇帝的黄金成色不足，被夺去了爵位。到了几年前，赵破奴率700骑兵攻破了楼兰车师，又被封为了卓野侯，是现存将军里仅有的人才，所以汉武帝对他给予厚望。赵破奴带着军队出发，一路向北走了2000余里，没等到左大都尉，反而等到了匈奴单于的骑兵。原来呢，是左大都尉阴谋败露，被儿单于杀死。儿单于得知了汉军的动向，所以派兵迎击。匈奴的军队需要集结，一开始追出来的兵力不多，赵破奴杀了几千的匈奴兵，直到形势不对，带着军队啊开始撤退。然后越来越多的匈奴骑兵赶到，就这么一路打一路追，在撤退到距离寿祥城还有400里的时候，儿单于亲自带着8万的匈奴骑兵把赵破奴团团包围。更倒霉的是，赵破奴在夜间取水的时候被匈奴的军队偷袭俘获，剩下的汉军走也不敢走，是留也不能留，进退两难之间被匈奴攻击，小部分被活捉，大部分被消灭，全军覆没。儿单于派出精兵继续南下围攻寿祥城，城里的汉军拼死抵抗，匈奴大力而退。汉匈对决第五阶段的第二场战役就这样落下了帷幕。汉武帝的心情一会儿天堂一会儿地狱，最终好事变坏事，情绪可想而知。新上位的儿单于展示了令人侧目的才能，年龄小，能力强，这是最恐怖的敌人呢、给他点时间，恐怕又是一个没毒单于。幸运的是，最坏的情况啊没有发生。赵破奴被俘的第二年，儿单于突然病死，接替儿单于的是他的叔叔吼离胡单于。但这个吼离胡啊更惨，只当了一年的单于就去世了，接替他的是他的弟弟居低侯单于。匈奴4年换了3个单于，陷入混乱，给了汉朝喘息的时间。可是回过头来，汉朝现在没空高兴，长安已经吵成了一团。
吵的内容呢很简单，李广利还在那敦煌那种地呢啊，西域怎么办？还打不打呀？现在的形势怎么看都不对劲，打西域没什么实质好处，还得损兵折将，匈奴这次得胜眼看着就要卷土重来了，那西域还有攻打的必要吗？汉武帝的回答是啊，有。站在皇帝的角度看，如果连大渊这样的小国都难以征服，那其他西域的大国会更加轻视汉朝，如果得不到大渊的良马，那其他的国家呢也会更加怠慢汉朝的使者，最终得到所有国家的耻笑。所以汉武帝啊，处罚了反对征讨大渊的大臣，大赦了囚犯盗寇，征发各郡国的不良少年和边郡的骑士，准备了一年多，终于在公元前102年，李广利率领6万大军、10万头牛、3万匹马、3万头驴和骆驼，装载着无数的军需粮食，浩浩荡荡的冲向了西域。除了这6万大军，又额外增派了18万士兵，安居在居延泽跟河西走廊，用来护卫酒泉郡。然后又征发了全国7种受到贬谪之人，为李广利大军提供后勤，一路上车载人扛，队伍络绎不绝，直达敦煌。然后又安排了2种工匠，一种是建筑工，他们负责截断大渊国外城的水源，另一种呢是马匹专家，负责攻破大渊以后挑选良马。带着决绝的信心，汉军踏上了西域的土地。这次西域的国家终于慌了，沿途的小国夹道欢迎，拿出了粮食供应大军，只有一个叫轮台的小国不识时务，据守不降，汉军一拥而上，用了几天时间攻破了轮台，然后屠城立威。这一下西域的国家全都吓坏了，6万人行军继续往西，到了大渊国城下的时候还剩3万人，汉军一拥而上，把大渊彻底包围。大渊的水源在城外，跟着汉军的水利专家改变了河道，让大渊国内没有活水，所以汉军围而不攻，一直围了40多天，大渊终于抵抗不住，城中又出现了标准剧情。大渊的贵族们杀了国王出来投降，使者跟汉军说，如果你们停止进攻，我们就投降，献上所有的良马任军挑选，如果你们不停止进攻，我们就把马全杀了，跟你们决战到底，康居国的援军马上就到，你们考虑考虑吧。李广利这边就开会商议，很快呢就得出了结论，汉军接受了投降。于是大渊献出了良马，还把粮食拿出来犒劳汉军，两个专家出动，挑选了几十匹良马，又选了3000多匹普通的公母马，然后把大渊的亲汉贵族媚蔡封为了大渊王，就这样原路返回，离开了西域。回到长安的时候啊，6万士兵只剩下了10000人、1000匹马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这一路根本没怎么打仗，都是望风而降，大渊也只是围了40天，这咋还能减员5%呢？太史公司马迁呢也想不明白，所以实际上给出的答案是将吏贪婪侵吞的军饷，还虐待士兵，很多士卒因此而死。但实际上啊，站在咱们现代人的视角，几万个汉朝人从全国汇聚到玉门关，然后一路向西横穿沙漠，翻越了帕米尔高原，行军5000多公里，最远的一支部队已经打到了咸海周边，在2000多年前，这是个什么概念？作为一个不太懂军事、坐镇后方的记录者啊，太史公不理解什么叫非战斗减员。在他看来，那么多的物资拿在了手里，军队却死成了这个样子，那肯定就是将军和士官侵吞军饷、虐待士兵嘛。咱们现代人知道啊，侵吞军饷肯定有，但不可能严重到这种程度。所以懂兵的汉武帝啊也没有追究，还活着的将领啊都受到了封赏。李广利呢被封为了海西侯，自愿从军的战士都受到了巨额的奖赏，带队从军的战士啊都被赦免了罪行，这场延续了3年的西征终于告一段落。但另一件事引发的后果呢又再次袭来。还记得吗？出征之前啊，汉武帝派了10几万大军驻扎在居延泽，就是为了防备匈奴卷土重来。这些士兵啊不光被动防守，还在汉武帝的命令下开城筑亭，从阴山附近一直到居延泽这一条线用来防御的城章啊、列亭啊排成了一排。汉朝的地盘越来越大，匈奴的地盘越来越小，所以匈奴啊实在是坐不住了。就在李广利西征大渊的同一年，匈奴卷土重来，大举的入侵定襄、云中两郡。匈奴的右贤王配合单于本部大肆的入侵河西走廊，掳走了数千人和大量的牲畜，然后带着俘虏继续进攻，破坏汉朝修建的城章、列亭。面对匈奴的进攻，驻扎在玉门关的汉将郑任文火速来援，右贤王兵败撤走，带着的俘虏呢全被郑任文夺回，双方各自罢兵。这场起于大渊、终于河西的战事，汉匈对决第5阶段的第3场战役就这样落下了帷幕。然后就是第4场，公元前100年，苏武出使匈奴。苏武啊是苏建的儿子，苏建就是直击匈奴本部时率领2000多骑兵去阻击左贤王给大部队争取时间的那个将军嘛。因为士兵都死了，他孤身返回，被贬为了庶人。但是大家又不傻，他的勇气和功劳大家都看在眼里，所以后半辈子都在代郡做太守，最后呢死于任上。他的儿子苏武受到了父亲的蒙荫，成了汉武帝的郎官。苏武出使匈奴是为了啥事呢？交换俘虏。
匈奴啊，四年死了两个单于，终于在今年居离侯单于继位。为了与汉朝交好，他主动派人接触长安，提出要把这么多年来双方互相扣押的使者一起送还，为构建和平的局面而努力。刘彻答应了，让苏武啊带着使团出发。按理说呀，对方主动提出要交换俘虏，这简直是白给的战功嘛。可是使团到了单于的大帐，啥事儿还没谈成，就被居离侯单于全员逮捕。单于雷霆震怒，要把他们全都处死。啥情况啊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苏武啊也是一头雾水，一问才知道，原来是自己的副使张胜背着他参与了刺杀单于的大阴谋。单于这边有两个人，一个叫勾王，另一个叫于长。勾王是浑邪王的侄子，当年河西之战，浑邪王一家投降了汉朝，勾王也跟着在汉朝长大。几年前赵破奴的军队被包围，勾王呢也在这支军队里，不得已投降了匈奴。最近几年呢就一直寻找机会，打算刺杀单于逃回汉朝，只是一直都没有找到机会。于长的情况跟他差不多，也是在战斗中受伤投降，一直寻找机会。终于呢这一次使团来了，于长啊和苏武的副使张胜有救，双方关系很好，就拉上勾王背着苏武在私下里商议，打算刺杀单于，劫走单于的胭脂和母亲当人质，强马向南逃回汉朝。过了一段时间，苏武有所好转，卫律又一次把人叫到一起开始审问，当着苏武的面把于长杀死，然后又把刀架在张胜的脖子上。张胜啊吓得要死，乞求投降，卫律又把刀指向了苏武，说副官有罪，主官也应该连坐。苏武不为所动，我本来就没参与计划，我又不是他的亲属，凭什么连坐呀？卫律又说，苏军，我之前背弃汉朝归顺匈奴，有幸得到了恩宠，赐予了爵位和财富，管理数万民众，牛马牲口堆满山，才有了今天的富贵。苏军今天投降，明天就能跟我一样，何必白白拿身体去做野草的肥料呢？谁会知道啊？苏武一句话不说。卫律又说，你今天投降，我就能和你做兄弟，今天不听我的建议，以后想见我啊就没有这么容易了。苏武破口大骂，说你为人臣子，不顾恩义，背叛君主和父母，投降蛮夷去做俘虏，我见你做什么？况且单于信任你，让你决定他人的生死，你不公平执法，反而想激起两个国家的矛盾。南越王杀了汉朝的使者，最后被汉朝消灭，头颅悬于长安。大元王杀死汉朝的使者，国家也被攻灭，头颅也被送回了长安。朝鲜杀了汉朝的使者，立刻就被灭国。现在你知道我不投降，还是要杀我，导致两国开战，那匈奴的覆灭就从这件事开始吧。卫律不再说话，回去报告单于。单于把苏武放进了大地窖内，不给他吃喝。苏武握着吃血跟粘毛一起吞下去，硬挺了好几天还是没死。匈奴啊以为他是神人，就将苏武送到了北海边，让他放牧公羊，说等公羊下崽就可归汉。苏武就在北海边生活下来。所幸啊，敬佩苏武的不止一个人。单于的弟弟乌坚王到北海打猎，苏武呢帮他编网矫正弓弩，乌坚王就定期的送苏武一些粮食物资，让他不至于饿死。可是过了没多久，乌坚王啊就病逝了。到了冬天，生活在北海周边的丁陵人过来打劫，苏武的东西都被抢走，又一次陷入了穷困，艰难求生。苏武的故事呢才刚刚开始，让我们把视线转回长安。此时的汉朝啊，因为匈奴扣押苏武并杀害汉使，又一次集结兵力准备出击。公元前99年5月份，汉武帝下令让二世将军李广利带着3万骑兵出酒泉，进击单于右贤王于天山。从20年前漠北之战结束之后，单于向北退去，匈奴的整体势力开始向西迁移。右贤王原来在杭岸山附近生活，现在跑到了天山附近。李广利的军队啊，出去没多久就遇到了敌军，汉军一拥而上，斩杀了10000多匈奴兵，出战获胜。然后李广利率领军队回城，刚走没多远，匈奴的主力赶到，把汉军团团包围。一连几天，汉军没有吃喝，死伤甚多。幸亏啊，司马赵充国率领万人敢死队冲锋，披甲操戈，无畏死战，打开了突破口。李广利率领大军跟着赵充国，这才得以解围。赵充国全身负伤20余处，李广利的士兵死了1/2多，总算回到了驻地。李广利啊，去攻打的是右贤王部，不光是军中将士勇猛，浴血突围，也跟另一个人有关。这个人呢叫李陵，李陵是李广的孙子。汉武帝下令反击的时候呢，让李陵啊给李广利当后勤队运送军粮。李陵跟他爷爷李广一样，心气很高，就去汉武帝面前叩头说，臣所率领的将士都是荆楚勇士，奇才剑客，立可缚虎，射必中地，希望能自成一军，独挡一面，去栏杆山南边分裂单于的兵力，请不要让我们当李广利的运粮队。汉武帝说，你是耻于做别人的下属吧，可是你要想好了，我发兵这么多，没有多余的马匹给你了。李陵回答说，不用马匹，臣愿以少胜多，只用5000步兵直捣单于的王庭。
汉武帝呢，被李陵的勇气感动，就同意了他的请求，让陆伯德领兵去中途迎接李陵的部队，但陆伯德没有同意。这里啊，又出现了戏剧性的场面。海哥在网上查资料的时候呢，关于这件事形成了完全相反的两种看法。第一种看法认为陆伯德人好，所以没有同意。陆伯德大家还记得吗？他是那个用脑子打仗的将军。陆伯德接到了诏书没有执行，他给汉武帝上奏说，现在刚到秋天，正是匈奴马肥兵壮之际，臣希望李陵能等到春天，到时候我和李陵一起各自率领酒泉、张掖的骑兵去攻打匈奴，到时候必将获胜。因为陆伯德跟李广他家关系很好，所以现在啊，看到李陵要以少胜多，还不带骑兵，还要直击匈奴的本部，武帝还离谱的同意了，他就觉得很可惜，所以才上奏皇帝说了那些话。陆伯德说的对不对呢？哪怕没有后来的事儿，我们也能看出来啊，他的判断是对的。汉匈对战这么多年，能打胜仗，要么是兵多，要么是马多，要么是两个都多。李陵带着5000步兵就想直击单于的本部，怎么看都是送死的概率大。李陵和汉武帝一个敢说，一个敢信，战略上出现了很大的错误，所以陆伯德才上书劝诫。那第二种方法认为呢，陆伯德跟李广家的关系啊并不好，他出身于魏霍军团，很瞧不起李广家族，所以他不想给李陵当后备队，希望平级出征，这才上书汉武帝。这两个说法大家觉得哪个是真的呢？不管哪个是真的吧，对结果呢都没啥改变。汉武帝啊看到了这封请奏呢大怒，他怀疑是李陵不想出兵，所以指使陆伯德上书，不光没答应，还再次下诏让李陵在9月之前必须出发。然后李陵啊就真的带着5000步兵出发了。这5000步兵的情况史书里没有详细记载，但从后续的事件来看，这5000人呢是弩兵加车兵，应该也有很少很少的骑兵，以及负责护送车队运输辎重和弩箭的运输队，也就是说总人数是超过5000的。李陵出发之后啊，向北走了30天，行军到了俊基山附近，然后被匈奴单于亲率的30000骑兵团团包围。李陵把大车环绕组成了防御阵型，让士兵千弩齐发，匈奴骑兵应弦而倒，很快就死了几千个人。可就在这时，左右贤王带着大军一起赶到，匈奴的总兵力达到了80000人，单于让他们左右分兵一起进攻。李陵啊就率领着弩阵边射边退，打算退到阿尔泰戈壁群山的一个山谷里，双方边走边战。汉军刚到山里就发现匈奴已经提前到达，汉军被围困在了山谷中，匈奴站在高处箭如雨下。李陵这支部队确实很英勇，很多士卒中箭受伤，有3处受伤的就躺在车上，有2处受伤的就负责驾车，只有1处受伤的就坚持战斗。一连几天汉军被围在山谷进退不得，李陵就说，我军的士气大不如前，又鼓不起来，是何原因？莫非是军中有女人吗？还真有，出发之前很多被发配关东的盗匪囚犯的妻子活不下去，被充了军，做了这支军队里士兵的妻子，大多藏在了车内。李陵下令把这些女人都找出来杀死。第二天汉军果然士气大振，突围杀死了3000多匈奴兵。按照战前的预定计划，汉武帝让李陵的军队在这一带巡逻绘制地图，如果没有遇到匈奴兵呢，就去寿祥城休整。可是按照现在的局势看，去寿祥城要走很大一片平地根本不可能，所以李陵下令全军继续向西南突围，能撤回居延附近啊就算成功。另一边的单于的军队呢也有些混乱，因为匈奴士兵死伤众多，而汉军还有一半以上，战损比已经达到了1:5以上，可能还要更多。单于就有点慌了，他害怕这是汉军的诱饵，万一继续追击，后边啊有汉军的主力接应，追到山里的匈奴骑兵有全军覆没的危险，所以就想撤军。而其他的匈奴贵族不干，如果单于亲率数万骑兵都打不过汉军的几千人，那以后还怎么调兵遣将，谁还听你的呀？以后汉朝会更加轻视我等，现在还有40-50里才到达平地，即使真有阴谋，我们返回呢也来得及。单于有些纠结，不知道是该撤还是该追。就在这纠结的功夫，又有2000多匈奴兵被射死，匈奴的骑兵一天攻打了几十回合，却根本冲不破汉军的援阵。李陵这支军队确实很精锐，单于一看死伤惨重，就下定决心打算撤兵。可就在这时，李陵军中一个叫管敢的人，因为受到了校尉的欺辱啊，一生气就投降了匈奴。他跑到单于那儿，对单于说，李陵军已经没有了后援，而且箭矢已尽，只有李陵将军本部和成安侯韩延年手下各有800人排在队伍前列，分别以黄白二色做旗帜，只要派精兵射杀骑手，就能破了汉军的阵型。单于大喜，命全军合围发起决战，在山谷高处向李陵的军队射箭。汉军一边向南撤退，一边射箭还击，一天之内把剩下的50万支弩箭全部射光。这一下啊完了。
当时的汉军还剩3000多人，已经撤到了居延泽北边的低汉山。弩箭射光了，汉军就拿出了短刀，有些连短刀都没有的就拆下战车的车轮辐条当武器，继续向南突围。可是走了没多久，又被一座山挡住了去路，只好再次撤入一道峡谷。单于的军队早已到达，李陵的军队呢被堵在了峡谷里。到了黄昏时候，匈奴暂时退去，李陵就换上了便衣，独自出营，对左右说，不要拦着我，我要一个人去干掉单于。过了很久，李陵又回来了，叹息着说，兵败如此，唯求一死。他的左右就劝他说，将军威震匈奴，陛下不会让你死的，以后可以想别的办法回去。您看卓野侯赵破奴将军之前不是被俘虏了吗？他就是自己找机会逃回了汉朝，陛下对他以礼相待，何况是将军您呢？李陵说，我不战死又叫什么壮士呢？说完这句话，他让部下把旌旗都砍断，把财宝都埋入了地下，又叹了一口气说，哪怕再有几十支箭，我们就足够逃跑了。现在没有武器，天一亮就只能束手就擒了，不如各自做鸟兽散，还可能有人逃回去报告陛下。说完这话，李陵下令让士兵每人拿上2升粮食一块冰，约定在居延泽的边塞会合，准备等到半夜时分击鼓突围。但是到了半夜，鼓没有响，全军依然各自为战向南突围。李陵和韩延年俩人带着10多个壮士上马突围，结果匈奴早有准备，数千的骑兵紧追李陵，韩延年战死，李陵下马投降。剩下的3000汉军最终逃回居延泽的只有400多人。南边汉武帝收到了战报之后暴怒，下令群臣开始讨论，满朝文武都破口大骂李陵。汉武帝又招来了司马迁，问他对这事儿有啥看法。司马迁说，李陵对母亲孝顺，对士卒讲信义，常不顾身以赴国家之危，长久以来养成了国士之风。今天他一次战败，那些为了保全自身的大臣就攻其一点而不论其余，实在令人痛心。况且李陵带着不满5000人深入匈奴的腹地，搏杀数万之师，敌人被杀无数而自救不暇。他转战千里，使尽道穷，战士们赤手空拳，顶着敌人的箭雨，仍然殊死搏斗，奋勇杀敌。古代的名将也不过如此，他虽陷入了重围而战败，但他杀死敌人的战绩也足以名扬天下。他之所以不死，只是想立功赎罪以报效朝廷啊。汉武帝听了之后下令把司马迁宫刑。啥玩意儿啊？司马迁说的这话有错吗？这是啥情况啊？要想讲清楚这件事啊，咱需要讲的东西实在太多，所以这部分内容咱们下期讲内政的时候详细讲。总之呢，这场战役的结果就是李陵投降了匈奴。一开始啊，他可能是想着士兵劝他的那些话，投降了也可以找机会逃亡嘛。但实际上这叫自欺欺人，李陵到匈奴以后啊，根本没有机会逃跑。就这样过了2年之后，李陵啊也不打算逃了，因为汉朝杀了李陵的全家，李陵特别愤怒，从此死心塌地的生活在匈奴。那为啥汉朝会杀了李陵的全家呢？这就得讲咱们第五阶段的第五次战役。公元前97年，也就是李陵被俘2年之后，汉朝的军队集结完毕，21万步骑士兵兵分3路再击匈奴。二师将军李广利率6万骑兵、7万步兵为主力，强弩都尉陆伯德率1万人为后援出朔方，游击将军韩岳率3万步骑出5原，阴虞将军公孙敖率1万骑兵、3万步兵出雁门。这场战斗的规模颇有当年漠北之战的气概，但战争的结果天壤之别。李广利率领的主力跟单于的10万骑兵正面硬碰硬，双方打了10几天，互有伤亡，汉军的给养将尽，只能无奈退兵。中路韩岳的军队没有遇到敌人，无功而返，而右路军公孙敖与左先王遭遇作战不利，没打过，士兵的损失比匈奴要多，也只能狼狈的撤退。这场规模浩大的远征就这样草草收场，那也得论功行赏啊。有功吗？没有。有罚吗？也没有。作战失利的公孙敖给汉武帝通报了一个消息，说我之所以没打过呀，是因为我听说李陵在给匈奴练兵，匈奴的兵都升级了，嗷嗷猛，所以我才没打过。汉武帝一听勃然大怒，这才下令杀了李陵的全家，他的母亲、兄弟和妻子全被杀死，陇西郡的人都以李陵不能死节而连累家族为耻。远在匈奴的李陵也听说了这个事儿。过了一段时间，有汉使呢去匈奴，李陵非常激动，就问使者说，我为汉朝领部族5000横扫匈奴，因无救援而败，有什么对不起汉朝而要杀我全家？使者说，陛下听说李少卿在为匈奴练兵。李陵一听啊就明白了，他告诉汉使，那个人不是我，那是李旭。李旭和李陵都字少卿，公孙敖打仗的时候听说有个叫李少卿的给匈奴练兵，就以为是李陵彻底归顺了单于，结果闹出了这样的误会。少卿啊是一个特别普遍的字儿，当时好多人都字少卿。误会让人难过，但发生的事已经发生，从此李陵啊就真的跟单于混了。
单于把自己的女儿嫁给他，封李陵为右孝王，成了掌权的贵族。李陵一直住在外地，只有大事发生才入单于王庭议事。也就在这段时间啊，李陵在北海遇到了苏武。单于啊，应该是派他去劝降苏武的。可是见面之后，李陵说了这样一些话：单于听说我和子清你交情深厚，所以让我来劝说。他真心的希望你成为匈奴的臣子。现在啊，你到死也回不去汉朝，白白在没人的地方受苦，即使坚守信义，又有谁能看见呢？你知道吗？你哥哥苏长君给皇帝拉车，因为下车时撞断了车辕而被指控为大不敬之罪，已经拔剑自刎了。皇帝只是赐了他200万钱作为丧葬费。你弟弟苏贤因为没抓到逃犯，已经服毒自杀了。你的母亲已经去世，当年还是我把她送葬到了杨陵。你的妻子年少，听说已经改嫁，现在你只有两个妹妹、两个女儿、一个儿子，是不是活着也不知道。人生如朝露一般短，为什么让自己受这么久的苦呢？我刚投降的时候也痛苦到发疯，恨自己背叛了朝廷，加上老母亲被收留在宝宫里。你不想投降的心情难道比得过我当初吗？现在陛下年龄大了，做事法令无常，大臣们没有犯罪却被族灭的有数十家，连自身安全都无法保证，你还顾得上别人吗？请听从我的建议，不要再说别的了。大家感受一下李陵这段话啊，有没有感受到与其说这是在劝苏武，不如说是在劝自己。李陵真的指望这些话管用吗？恐怕未必。而苏武的回答呢，不出所料，我们苏家父子没什么功劳，就是因为陛下才位列将帅，获爵封侯，兄弟为近臣，我一直都想干倒徒弟的报答他的恩情，现在能够杀身报恩，即使上刀山下油锅也觉得快乐。臣子侍奉君主，就如同儿子侍奉父亲，儿子为父亲而死，没有什么好遗憾的，希望你不要再说了。李陵见苏武如此的真诚，喟然长叹道：真是义士啊，我和卫律的罪过上通于天。说着流下眼泪，浸湿了衣襟，诀别苏武而去。他们的故事呢还没有结束，我们把目光再看回长安。又过了7年，到了公元前90年，咱们第五阶段的最后一场战争，汉武帝对匈奴的最后一次大规模战争开始了。那一年，匈奴攻打五原、酒泉两地的守军都战败，都尉被杀死。匈奴咋又主动进攻了呢？因为啊，匈奴又换届了。居地侯单于在上场战役结束之后就去世了。现在领导匈奴的是居地侯单于的弟弟葫芦姑单于。为了报复匈奴，汉武帝集中13万步骑，分3路大军反击匈奴。跟上次一样，二师将军李广利率7万步骑联军出五原，御史大夫商丘成率2万人出西河，重河侯马通率4万骑兵出酒泉。商丘成的中路军刚出长城就迷了路，走了很久没有遇到敌人，只好向南撤退。就在这时，匈奴的大将率3万骑兵追击。商丘成的军队都是步兵，他们学习了李陵的战法，围成了防守阵型，一边射一边退，靠着强弓劲弩射杀了匈奴无数，连着打了9天，成功打跑了匈奴。马通率领4万骑兵进至天山，匈奴大将和左右胡志王率2万骑兵阻击，双方对阵。匈奴一看汉军人多，掉头就跑，马通的军队根本追不上，只能无奈返回。李广利率领的主力进至富阳郡山峡，与匈奴右大都尉和谋主卫律率领的5000骑兵遭遇。李广利派匈奴投降的蜀国士兵2000人当前锋，匈奴啊出战败退，死了几百个人。李广利呢又率汉军继续追击到范夫人城一带，匈奴还是后撤不迎敌。李广利一看这次军功有戏，就继续率军深入匈奴1000余里，终于遇到了匈奴左贤王部，双方大战一场，汉军小胜，阵斩了匈奴左大将。李广利一看粮草不多，就率军向南打算返回。然后单于带着5万精锐包围上来，双方激战在一起，杀得天昏地暗，死伤众多。到了晚上各自收兵，然后趁着夜色，匈奴在汉军营地的南面挖掘遮断沟，在天亮时分突然从北进攻，汉军进退不得，惨遭大败，李广利被迫投降。这场战役唯一的亮点是武帝害怕车迟国啊配合匈奴偷袭，提前派了一路军队在开陵侯程勉的率领下赶赴西域，征调楼兰、卫离、微须等6个小国的士兵去攻打车师，最终大获全胜，尽得其中而还。一朵小花开在淤泥中，就是汉武帝时期汉匈对决的最后一场战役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后边这几场对匈奴的进攻打的都像开玩笑一样，为啥会这样呢？除了表面的原因，还有什么不为人知的事情吗？当然有，而且特别多。但那啊，就是咱们下期视频的内容了。这一期结尾呢，海哥没什么感想想说，所以咱们就找回以前的传统，做一个视频的简单总结吧。
本期视频咱们讲的是汉武帝期间汉朝对四方蛮夷的征服和同化。汉武帝16岁登基，70岁去世，执政54个年头。刚一上台，从汉朝建立的历史遗留问题，南越、闽越、东越偏安一隅，夜郎、滇越、西南夷不知有汉，西域是一堵黑墙，朝鲜虎视眈眈。所以汉武帝一边跟匈奴大战，一边向四方出击。先是东越被灭，国人迁移进入了汉朝，再是南越丞相造反，闽越暗中帮忙，被汉军一锅端。然后是西南夷，对它的开发始于唐蒙的眼光锐利和蓬勃的野心，最后的结果是皆大欢喜，西南夷纳入了文明，汉朝展示了雄威。然后是西域，张骞的两次出使凿空了黑墙，连接了日落之地。而东方的海面上，中国历史上第一次跨海行军，在一系列巧合跟阴谋中征服了日出的朝鲜。最后是更深入的进攻西域，和亲西域和卷土重来的匈奴铁骑。到了汉武帝的后半生，汉朝对匈奴的作战大多失利。到了公元前90年，汉武帝对匈奴的最后一次反击也在痛苦和悲伤中结束。在汉武帝的陵墓外啊，帝国双臂的坟墓闪闪发光，那祁连山和阴山的模样，不知道能否为他带去一丝慰藉和温暖。如果说一将功成需要万古铺垫，那一位帝王的功业需要多少故事来成就呢？至少我们知道汉武帝时期的故事还远远没有结束。下一集海哥会从刘彻的内政方针、思想变革、经济制度、宫廷斗争等几个方面，再为大家梳理一个更为清晰的孝武皇帝。我是老海啊，感谢大家这么长时间的陪伴，咱们下期再见。